1936年的夏夜，多名复兴社的特工站在雨中岿然不动，还有整装待发的一辆辆汽车，都在等待着上海站长的一声令下。而站长陈默群正站在窗前静候佳音，裘世忠正在对一名共党分子严刑拷打。随着哀嚎声越来越弱，直到地面已经血流成河，办公室的电话突然响起。陈默群迫不及待地接起电话。要抓的人是江苏省委的联络员，叫王志，此人掌握着上海地下党大量情报，就藏匿在半松园路39号。还说什么了？那个共党没扛住，死了。不许向任何人透露此人的信息，出发。是。随后陈默群亲自带队，立即对王志进行抓捕。陈默群很少亲自行动，而且是刚拿到口供就立即行动，就是怕对手有机会和时间做出反应。但当他们十万火急赶到时，却发现还是晚了一步。站长，晚了一步。陈默群伸手摸了一下被窝，还有温度，火盆中还有刚烧完的纸张，门口正在滴水的雨衣，种种迹象说明特务处有人通风报信，才导致此次抓捕的失败。第几次了？陈默群知道特务处隐藏着一个可怕的对手，他必须尽快找出此人。现在站内室除了自己谁都不信，于是他秘密来到南京特训班，准备挑选一个新面孔来协助自己查清到底是谁。可看过综合排名前几名成绩后，他都不满意，最后却选了一个成绩一般的学生，林南生。师范学院刚毕业就来到了特训班，他没有军旅的经历，陈默群选他有三个理由。第一是优秀的分析能力。长官，给您报纸。干嘛拿申报给我？报告长官，我猜测您是从上海过来的。第二是他敏锐的观察力。刚刚在来的路上，你们都看到了什么？报告，看见一辆吉姆西牌军用卡车，车牌号是2038。报告，车旁边一共15名士兵，其中一名士兵左手负伤，缠着绷带。他们的领章是粉红色的，应该是15名宪兵。你看到什么了？报告，确实有15名士兵，但不全是宪兵，其中有一名士兵的领章是红色的，是一名步兵。你说的没错，那一名确实是步兵。第三是情报学成绩好于军事成绩。情报学成绩好于军事成绩。选定林南生后，二人刚回来，副站长王世安就汇报了一个重要情况。一直在等您回来，有个重要情况要跟您汇报一下。跑了的那个共党江苏省委的联络员王志，在南京被卫戍司令部的稽查队抓到。一个高级特工如何通过一包香烟获取情报的？副站长好。哎，哎呀，看你这车脏的，又跑长途了？啊，说趟外情。啊，老黄，你抽什么烟？啊，我就抽咱们内部的那41。啊，您来一根。哎，别，朋友给了我2听骆驼，这个美国烟太冲，我抽不了，给你吧。哎呦，这可是高。我来。谢谢副主任。哎，不客气。嗯，那你忙。哎，这是我见过最精明的老油条，他叫顾慎言。在站里，不管是对上面的站长还是对下面的人，永远都是面带微笑，客客气气的。作为档案室主任的顾慎言，把圆滑处事永远不得罪人刻画得入木三分。就这样一个人畜无害的老好人，实际上是我党潜伏的卧底，代号邮差。刚遇见站长司机老黄回来了，故意和他聊天送烟。从司机的话里和车上的那份南京日报，顾慎言分析出了站长陈默群去了南京一趟，为了弄清楚去南京做什么，顾慎言思索了一下，拿起一份文件便去找站长签名。回来了，站长。嗯，刚到。请签个字。好的。走之前就该签了。长官好。看到眼前的帅小伙，顾慎言便假借档案室确认，看看他此次来的目的是什么。小伙子看着不错。是。到我们档案室吧，我们那儿正缺人呢。他来啊，有大用处。有大用处啊。哦，什么用处？咱们站最近不安生不太平。怎么了？好几次抓捕共党的行动都失败了。嗯，我觉得咱们站有共党的奸细，所以调他来。这话您别跟我说，听了麻烦就多了。从陈默群口中，他
看出了林南生此次来的目的。陈默群刚说了一半的话，硬是被顾慎言给喊停了，怕自己明面上知道的多，给自己找麻烦。顾慎言在站里的印象就是怕事情多，喜欢自己闲着清静。陈默群和顾慎言是黄埔同学，表面上对他很放心，其实在心里对这位同学有很大怀疑。你记住了，永远没有100%可以信任的人。顾慎言无意中在楼道中发现副站长王世安陪着陈默群还有林南生三人进入办公室，好像商量着什么大事。原来是王世安凭借着自己的人脉关系，费了九牛二虎之力把地下党王志从南京要回了上海。一旦撬开王志的嘴，对王志安来说肯定大功一件。但令他没想到的是，陈默群压根就不想让他参与，只带走了林南生秘密审讯。这可气坏了王世安，心中的怒火无处发泄，便来到审讯室对着犯人发泄。顾慎言看到了王世安的不爽后，投其所好，拿着洋酒来找王世安借酒消愁。在办公室推心置腹的谈话间，顾慎言捕获了一个重要的信息：陈默群准备审讯一名刚从南京押回来的一个犯人，一个南京被捕的人押回上海审讯，这让他觉得事情很蹊跷。于是回到办公室，又暗喻通知了阿木这件事情。你们也太过分了吧！我花这么多钱在你们那买的书，你说是孤本，结果不是。我的一个朋友在南京买到了一本，并且已经运到了上海。书店里的地下党接到消息后，知道情况紧急，第一时间启用了紧急联系方式，约图书馆的上线下午见面。而被捕的王志已经被陈默群秘密的看押起来。到了晚上，初来上海的林南生正在自己住处的周边熟悉环境。此时深江大学的朱一珍正在组织同学写抗日爱国宣传稿件，主要为了反对国民政府不抵抗政策。虽然他只是一名大四的学生，但他是拥有革命思想的进步青年，用行动表达着自己的爱国情怀。同时他也是一名中共地下党员，为祖国的复兴默默付出。就在这时，警察突然临检，朱一珍让同学们先撤离，自己收拾完宣传稿件后与临检的警察擦肩而过。他背着包刚刚出门，就被一名骑自行车小偷抢走包，因包里是反对国民政府不抗日的宣传稿，他不敢喊警察帮忙，只能自己猛追。林南生看见情况，一下拽倒小偷，朱一珍急忙地捡起掉落的宣传稿装进包里，道了一声谢后匆匆离开。看着远去的背影，这个清纯的小女生给林南生留下了深刻的印象。陈默群这边正在争分夺秒地审讯王志，如果共党知道了王志被抓的消息，他们肯定会第一时间撤走或者禁锢所有和王志关联的人，但王志交代的都是一些无关紧要的下线信息。顾慎言这边第一时间坐着黄包车来到一处院落，他打开大门，开上早已备好的车辆，直奔梅家生煎。陈默群这边已经没有了等待的耐心，他知道如果一旦让共产党知道了王志被抓，那他的价值也就不复存在。他掏出枪，又拿王志的家人威胁，生死前他选择了出卖组织，说出上海站的卧底。他的代号叫邮差。王志并没有见过邮差，他们之间有一个联系人叫阿木，是新源书店的老板，也是邮差唯一的联系人。陈默群来到前台，他拿起电话调用了淞沪警备司令部的警力，让他们第一时间赶往新源书店。与此同时，顾慎言驾车来到梅家生煎，他发现在不远处的大通旅社有人把守，他确信被抓的共产党员肯定就被关押在这里。他跟着陈默群的车辆一路尾随来到了福佑路新源书店附近。此时的新源书店里，阿木刚刚通过紧急方式联系了他的上线，这时他的上线纪中原正在跟他接头，他们还不知书店已经危机四伏。从现在开始，所有进出书店的人必须全部带回家。陈默群还没有到书店之前，就已经安排淞沪警备司令部部署了警力，把前后门监视了起来，还有两组人员正在摸排周围的情况。这时阿木正在书店里把老顾传回来的消息汇报给纪中原，尽快落实被捕同志的身份。老纪隐约觉得可能跟王志有关系，他要回去跟信阳那边联系，确定王志是否到达信阳。交接完信息，老纪抱着一摞书从书店走出来，他还不知道车里已经有人紧紧地盯上了他。别让你戴帽子，不要盯着其他人，找个隐蔽的地方把他逮捕。另一边的陈默群让林南生以买书者的身份进入书店，他要确定阿木是否在书店，让他保证在行动前阿木不会出任何意外。没一会儿，里屋的电话突然响起，阿木关上房门接起电话。是我，有紧急情况。顾慎言已经来不及用暗语交流，他告诉阿木陈默群正在执行一项秘密任务，地点就在福佑路新源书店，他让阿木赶紧撤离。我就在你附近，可以设法帮你脱身。记住，从后门突围，我3分钟以后就动手。革命一定会成功的。挂了电话，
顾慎言赶往书店的后门，阿木透过窗户看到房屋四周已经全部被包围。他从一本书中拿出他早就藏好的手榴弹，然后拧下保险盖，用报纸包上。陈默群这边已经摸清了周边的所有情况，他下令所有人开始行动。顾慎言来到书店后门，掏出兜里的钢笔刀，一刀把看守毙命。他刚想去接应阿木，却发现更多的警力赶来。屋里的林男生察觉了阿木的反常，马上拦住手持手榴弹的阿木，两人纠缠在一起。阿木毫不犹豫地拉掉手榴弹的引线，关键时刻林男生推开阿木，开门护住了即将进门的陈默群。一声巨响后，顾慎言这边的警力跑去了前门，他的危机解除。老纪也意识到发生了意外，他发现身后有人跟踪，他赶紧登上轨道公车。当两人也跟他上了车时，他已经从后门逃离。陈默群看到地上被一刀毙命的尸体，他意识到有人想从后门救走阿木。除了林南生和老黄，没有人知道王志官在大通旅社。他们开车回到单位，当他们得知老黄回到单位后，把顾慎言送回了家。顾慎言又请了病假，他现在已经成了陈默群的第一怀疑对象。上车，亲自去看他在不在家。陈默群来到顾慎言所住的公寓，因老黄送他回家，新源书店的抓捕行动再次失败。他对顾慎言产生严重的怀疑，他来到顾慎言的房门前敲击房门，房间内一直没有回应。谁呀？顾慎言身穿睡衣打开房门，听站里人说你病了吧，过来看看。顾慎言说只是有点不舒服，刚刚睡了一觉，然后迎陈默群进入房间。就在前几分钟，顾慎言从新源书店赶回公寓，他发现陈默群已经先一步赶来，他开车直奔后门，这才提前回到房间。虽然顾慎言在家，但陈默群从房间出来后并没有打消对顾慎言的怀疑。楼下的林南生也发现了可疑车辆，不过车辆是伪造的车牌，并没有查到真正的车主。他们总是无限地接近事实的真相，却又找不到确凿的证据。如果阿木是邮差的唯一联系人，阿木的死亡对他们来说是一次机会，邮差肯定会想尽一切办法联系他的组织。到了晚上，顾慎言带着望远镜来到关押王志的大通旅社对面楼顶，他要确定被抓人员的具体身份和关押位置。阿木的死很明显是被捕人员的叛变，他不能让事态继续扩大。就在这时，敏感的林南生发现了他的身影，所有人都警戒起来。林南生带着手枪奔向楼下，当他赶到对面楼顶时，楼顶上早已空空，没有任何身影。报告站长，已经确认没发现异常。而王志这边再次把自己知道的消息告诉陈默群。霞飞路的康克尔咖啡馆，他无意间发现阿木在咖啡馆接头，他知道这极有可能是共产党另一个秘密联络人。老纪这边接到组织的命令，他被任命为新的邮差联系人，让他等待邮差的联系。陈默群这边已经开始在康克尔咖啡馆布控，所有进出咖啡馆的人全部要拍照记录，他只选了几名亲信，为的就是防止消息再次走漏。回到车上，他做出一个能够逼邮差现身的方法，陈默群带人直接把王志押回了上海站工作大楼。所有工作人员都目睹了一切，又把顾慎言单独叫到办公室。顾慎言回到办公室，他知道陈默群已经开始对他怀疑，随即顾慎言这边来到报馆，用暗语在申报上刊登了一篇寻人启事，他要尽快地跟组织取得联系。组织上决定安排你去执行一项非常重要的任务。季中元看到报纸上刊登的消息，为了保障邮差身份的绝对安全，他找来朱怡珍，让他这个新面孔去康克尔咖啡馆跟邮差接头，在校大学生的身份不会引起敌方的察觉。咖啡馆的对面，林南生在二楼监视着所有进出咖啡馆的人，每一位进出者都被他用相机拍下照片。朱怡珍按照约定来到咖啡馆，他们还不知道陈默群已经布下了天罗地网。朱怡珍找了个靠窗的位置等待邮差同志的到来。顾慎言按照时间也来到咖啡馆附近，现在距离约定的时间还有几分钟，敏锐的他发现对面走出来的人有问题。察觉出问题后，他坐上了黄包车，确定朱怡珍就是接头者后，他让小乞丐给朱怡珍带话。给我点钱吧。朱怡珍从包里掏出钱试射给他。明天三点车厢部桥下。这一幕的镜头全都被楼上的林南生拍了下来。第二天，顾慎言和季中元在浙江路桥下正式见面。王志已经背叛了组织，王志工作了多年，掌握很多重要的信息。为了减少麻烦，组织已经下达了除奸命令，王志关押在大通旅社。顾慎言把王志的关押位置图交给老纪，但想要击杀他也不简单。此时陈默群已经封锁了整个四层酒店，所有的进出口都有人把守。回去之后，老纪先打电话在大通旅社订了个房间，又让福安假扮成外卖员，故意送错楼层勘察四楼的情况。可他刚一到四楼就被电梯口的看守盘查，经过一番核查，虽然未引发对方的警觉，但已经能看出他们的警惕有多高。半夜凌晨一点多，一辆警车缓缓停在大通旅店门口，车上走出两名警察和一位身着西装的男人。
巡捕方办案，我找我老婆。原来是男人请了两位警察来捉奸的。大堂经理翻看了入住登记表，并未登记他媳妇的名字。大通旅社所属法租界，巡捕房可以在这片区域横行。男人说自己花钱雇人亲眼见到媳妇进来的。好办，只要住了一男一女的，通通开门，给这位先生看一眼就是。组织内出了叛徒，这是任何组织都难以容忍的。我们来看共产党是如何出奸的。他们得知叛徒被关押在大通旅店，而且戒备森严，他们先扮成警察来到酒店捉奸。林南生虽然对警察的身份怀疑，电话核实后巡捕房确实有这两人，却一时又无法确定他们外出任务。他们在二楼查房的时候故意制造混乱，擦枪走火，吸引看守的注意力。与此同时，外面的福安趁机爬上楼顶，再用绳索掉下四楼，利用警察撤离的汽车噪音掩盖消音手枪的微弱声音。就这样，叛徒王志被击杀。直到第二天，他们才知道真正的警探在酒楼喝酒被人下了药，昏睡了一整晚。共党冒名顶替这两名警探制造混乱，才导致这次王志被杀。陈默群认为这次行动是共党精心策划的，要不然不可能在这么严密的看守情况下还能刺杀成功。第二天的会议上，陈默群先通报了王志被刺杀的情况。他说王志交代共党的奸细就在上海站内部。共党为什么会知道王志的秘密关押地点？看我党的特工应对。我们站的几乎每一个人都见过王志，我看我们厅里的每一位都应该成为怀疑对象。既然自己受到了怀疑，那干脆就把水搅浑，让大家每个人都有嫌疑。王志被杀之前曾交代共党的内应代号邮差，而且已经在上海站内部多年。五星代表档案室表个态，一定全力配合调查。顾慎言要求所有人把这两天的行踪详细汇报，并形成文字档案，还必须得有证人证明。陈默群接下来的一句话更是让大家震惊，尤其是老顾，但他不能表现出来。但王志这张牌还在我们手上。陈默群告诉大家，王志并没有死，现在已经脱离了生命危险，当他醒来之后肯定会更加配合。散会后，陈默群单独把老顾叫到办公室。我呢是想把林南生安排到你的档案室去，理由是王志被暗杀，林南生要承担责任，他不希望落下偏私的画笔。老顾知道这是想在自己身边安插个眼睛，但他又不能不同意。行吧，你要这么着的话，那就放我那儿了。对，好吧，以后你别过两天又舍不得把人再要回去。林南生被陈默群安排到老顾的档案室，其真实目的就是为了让林南生监视他。以后这张桌子就归你了。老顾直接把他放到了自己的眼皮底下，他心中盘算着怎样才能摆脱这种局面。晚上，顾慎言回到家，他在地图上标记着王志最有可能在哪家医院。白天的会议上，陈默群说王志并没有死，为了组织的绝对安全，他要彻底的除掉王志，而这一切都是陈默群的圈套。林南生会把顾慎言的一举一动都记录下来，汇报给陈默群。当顾慎言外出的时候，陈默群还安排其他人一直跟踪。老顾甩开跟踪的车辆，来到新的秘密联络点。顾慎言告诉老纪王志还没死，王志的叛变给组织造成了巨大损失，他让老纪尽快核实真实情况。王志是在大通旅店中的枪，应该就近去这三个医院，仁济、华美、德清。顾慎言没有办法亲自调查，只能让老纪去摸查情况。林南生这边正在忙于从康科尔咖啡馆的照片中寻找线索，他发现黄包车上的一位乘客竟然穿的是他们内部的制式皮鞋。他把相同时间点的照片全部找出，竟然发现这个神秘人和小乞丐还有朱一珍有些许的联系。林南生来到咖啡馆附近，果然找到了照片上的小乞丐。他用一只烧鸡换取了当天的事情。有个人让我传话给小姐姐，下午3点，浙江路桥下。林南生从兜里拿出老顾照片让小乞丐辨认，又拿出上海站其他人的照片，但他已经记不住传话人的模样。虽然没能确定传话的人，但朱怡珍的身份引起了林南生的怀疑。两人来到深江大学的门口，林南生已经把朱怡珍的身份调查清楚，他是外文系的大四学生，他的父亲是朱孝先，那个有名的金融家。朱孝先在金融界叱咤风云，是位可以通天的人物。现在没有确凿的证据，他们没有办法审问朱怡珍。为了拿到详实的证据，陈默群用上了36计。老纪这边提着水果假装探望病人，在仁济医院他发现其中一间病房有人把守，警惕性还非常高，他觉得病房里的人大概率就是王志。为了尽快逼出邮差，他叫来顾慎言和王世安。陈默群告诉两人，王志现在已经恢复意志，让王副站长明天一早出发送王志回南京。陈默群已经设好陷阱，只等共党上钩。不是说抢救过来吗？一枪毙命了，救什么呀？他告诉老顾王志被一枪毙命了，他特意在医院包了个病房，
这么做就是为了防止共党摸查情况，让共党自投罗网。行动队出发后，陈默群就来到老顾房间找他下棋，这就更说明陈默群对老顾的怀疑更深。他已经认定老顾就是共党的卧底，代号邮差，只是没有抓到直接的证据。就在这时，门口的手下叫陈默群去接电话。班长，警备司令部徐队长的电话。陈默群看了看时间，告诉老顾这肯定是行动的捷报。他在昨天的会议上告诉大家，被抓的共党王志并没有死，随后叫来顾慎言和王世安，让王世安负责把王志转移至南京。老顾得到王志要转移的消息，马上把情况告诉老纪，为了不让组织受到更大的损失，他们必须要除掉叛徒。第二天转移的时候，老纪和福安来到仁济医院，他们要确定王志的真实情况，并且在转移的途中设下埋伏。首先甄别王志的情况，确定好对方的人数，给设伏的同志打好前站。当王志被抬到救护车上时，他们站的位置太远，无法确定人员到底是不是王志，对方的人员太多，老纪和福安无法近距离观察。你抓紧同事设伏的同志迅速撤离。细心的老纪通过他的脚上发现，被转移的人员并非王志。王志被捕后一直带着沉重的脚镣，两个脚踝一定会有很严重的皮外伤，但这个人的脚上并没有那么深的伤口。再回想暗杀王志的情况，他断定这肯定是军统的圈套，所以没有动手。老顾还在办公室为自己的同志们担心，还好老纪观察仔细，不然不仅会损失自己的同志，还会存在暴露的风险。陈默群接到徐队长的电话，很明显他的计划再次失败，王志这张牌他彻底的输了。接下来的时间里，陈默群让林南生把所有的精力都放在调查朱一珍的身上，他相信通过朱一珍一定能找出他想要的线索。通过三天的调查，他们发现朱一珍的生活非常规律，几乎没有任何变化，每天早上上学，下课后去图书馆看书，放学后直接坐车回家，但仍然有一点引起了林南生的怀疑。朱一珍在图书馆借书的时候范围非常广泛，他每次拿书的时候都显得非常的谨慎，这可能是朱一珍和他的上级传达情报的一种方式。学校的图书馆任何人都可以随意进出，他无法缩小可怀疑的对象。你接下来的任务就是竭尽全力去接近他，最终通过他找到邮差的接头人。陈默群让林南生竭尽全力接触朱一珍，调查出邮差的接头人。林南生已经被陈默群安排到档案室工作，为了不引起顾慎言的怀疑，他告诉顾慎言母亲病危，要回家照顾母亲，请了个长假。林南生走后，顾慎言坐在椅子上若有所思。第二天，林南生化名为徐立文，以中文系助教的身份出现在深江大学。在校园内，林南生以借读朱一珍的笔记为由，两人产生了第一次对话。朱一珍在校园的黑板报上看到留下的暗影，他赶紧跑到学校图书馆取走上线给他放的图书，然后来到上面约定的时间和地点来到采访。林南生在车上紧紧地盯着他们，为了不被发现，他们把车停得很远。老纪告诉朱一珍，现在形势非常紧张，所以联络站的电台暂时不能使用，现在只能用高功率的收音机接收上级指示，这种收音机的价格非常昂贵，只有朱一珍千金小姐的身份才适合购买。朱一珍接到了一个更艰巨的任务，她要负责抄录上级的指示，然后转交给老纪。收到收音机的第一时间，朱一珍拆开收音机的后盖，把一个神秘装置加装进去，普通的收音机就变成了可以接收电台信号的设备。晚上按照老纪交代的时间和频率，记录着上级传达的密文代码。顾慎言和老纪又一次秘密见面，林南生的突然回家，这让老顾觉得陈默群有另一个重大的阴谋，他不会轻易地打消对一个人的怀疑。随后便掏出林南生的老家地址，让老纪尽快查清楚林南生是否回了老家。林南生这边一直处心积虑地接触朱一珍，但朱一珍的警惕性非常强，起初并不那么顺利。林南生费尽心机，通过其他学生加入了学校的爱国组织，还帮他们购买宣传与所需的物资。经过长时间的接触，再加上思想上的共鸣，朱一珍跟林南生慢慢成了朋友。很快，这些爱国学生就组织了一场爱国游行活动。在陈默群的指示下，林南生也跟随他们一起参加了游行。游行活动刚刚开始，就受到了警察的暴力镇压。林南生一直护着学生，当他看到朱一珍被警察追赶，第一时间护在他的身前，替他扛下了所有的打击。警察手持警棍，那是照着往死里打的节奏。林南生被打入院，朱一珍备受感动，殊不知这一切都是陈默群安排的苦肉计。老纪这边已经调查清楚，林南生并没有回老家，这更加印证了之前的猜想，陈默群肯定是在进行更大的阴谋。再加上顾慎言得知特务处的行动队参与了学生游行的镇压，这让他觉得非常奇怪。画面回到医院这边，林南生一直处于昏迷状态，在朱一珍的心里，这次游行活动是他救了自己的性命，要不然在床上躺着的就是他自己了。
当林南生醒来之后，朱怡珍为了报答他的救命之恩，直接把他接回了自己家照顾。老纪这边得到游行活动被镇压的消息后，林南生化名的徐立文身份引起他的警觉。他调查了申江大学档案，没有发现异常，他派福安赶赴长沙，到徐立文毕业的湖南省立教育学院查一下档案，一定要拿回真凭实据来。很快长沙的同志就来到湖南省立教育学院，没想到陈默群把资料做得这么详实，即便是徐立文毕业的院校，他都把资料做得没有任何漏洞。林南生这边在朱一珍的家里，伤势日益好转，他和朱一珍的感情也迅速升温。面对眼前这个年轻又思想开放的助教老师，慢慢喜欢上了他。朱一珍已经有了让他加入组织的想法。趁着他向老纪转交组织上的广播密文时，朱一珍把自己的想法告诉老纪。我个人认为，徐立文的爱国热情高涨，并且具备良好品质，我们可以尝试发展他吗？老纪已经得知了徐立文的情况，在游行室保护学生们安全，老纪已经在暗中调查他的情况。在没有最终结论之前，不要向他透露任何我们的信息。陈默群假扮成医生来到朱家，假借帮他检查身体名义，让林南生尽快通过朱一珍接触上邮差的上线，务必尽快揪出邮差。老纪这边收到长沙方面发过来的资料，资料上显示徐立文一切正常，没有受到过任何处罚。看见档案的这一刻，老纪脸上露出了笑容，这也预示着他将同意把徐立文作为发展对象。第二天，朱一珍交给林南生一封信，让他在规定的时间送到地点。林南生本想查看信件的内容，他突然意识到这可能是对他的考验，果断放弃，并且按照规定的时间送到了地点。随后组织上又对他进行了一次考察性谈话。老纪告诉朱一珍，虽然徐立文完成了指定的任务，但他的表现过于沉稳，对于初到上海的毕业生，他的过于沉稳表现让老纪觉得他有些不正常，对于徐立文他们要继续考察。顾慎言一直觉得林南生和陈默群在酝酿一场重大的阴谋。老顾跟踪行动队长胡道义来到一处住宅，一直等到晚上，老顾终于等到出现的林南生。第二天，顾慎言一直跟踪林南生来到申江大学，他知道申江大学里肯定有什么问题，他马上约见老纪。在车上，顾慎言把林南生的资料交给老纪。老纪没想到徐立文就是林南生，也不知道朱一珍是如何被军统的人盯上的。现在最重要的就是转移朱一珍。顾慎言说，所有相关人员都要转移，而且不能让敌方有所察觉，绝不能低估了陈默群的反应速度。老纪回到申江大学图书馆，此时的朱一珍跟林南生正在阅览室聊天。老纪让一位学生把一本书交还给朱一珍，他看到书中的密语，然后告诉林南生，我要出去一下，马上就回来。朱一珍找到图书馆的联络点，我刚刚得到情报，他是国民党特务，本名叫林南生。这个消息让朱一珍一时无法接受，他不相信朝夕相处还救过自己命的人竟然是军统特务。老纪把另一处秘密联络点的钥匙交给他，朱一珍坐着黄包车立即赶往了联络点，等待下一步的转移。林南生不时地看向手表，这么长时间不见朱一珍回来，他似乎感觉有什么情况。他把图书馆的阅览室找了个遍，仍是没有找到。他打电话把消息告诉陈默群，陈默群接到消息后，第一时间带人来到申江大学的图书馆。季中元这边也收拾好重要材料一起撤离，途中他打电话给张继才、冯铺，让两位同志赶紧撤离。朱一珍最近经常到这个联络点，这里肯定已经也暴露了。福安让老张先撤，自己留下来处理重要的文件。陈默群这边让行动队搜索整个校园，同时派出一队人员抓捕张继才、冯铺的人，还让派专人盯紧顾慎言，不能让顾慎言逃出自己的视线。老纪这边来到撤离点，只见桌子上朱一珍留下了一封信，信中他告诉老纪，他坚信林南生不一样，他要回学校争取林南生。林南生回到自己的宿舍，发现朱一珍在房间等他。我不管你是谁，但我知道你说的那些关于未来民主自由的话题一定都是真的，你真的想和他们一样吗？大敌当前，他们却还在残害我们自己的同胞。林南生让他马上离开，现在外面的人到处都在抓他。就在这时，陈默群带人赶到，张继才、冯铺这边，福安刚刚处理完文件，特务处行动队的人赶到把他抓捕。我党的同志被军统设计抓捕，看我党的潜伏特工如何施救的。此时顾慎言正在被王副站长拉去喝酒，他以忘带钱包为由返回办公室，拿出通讯录翻出周耀廷的电话，他打电话给联系人让老纪在饭店等他，随后就跟王副站长来到福来饭店。上海站这边，陈默群要求尽快审出朱一珍的上线，共产党肯定已经得知他们被捕的消息，时间长了他们肯定会撤离，到时候即便是交代了也没有任何意义，如果不交代朱一珍只有死路一条。林南生申请要审问朱一珍，陈默群同意了他的请求，他们之间是有感情的，林南生去审问更能击溃朱一珍的心理防线。
但不管林南生怎么审问，不管是打感情牌还是用激将法，最后甚至以性命相要挟，朱怡珍坚持自己与共产党无关。这个过程中，林南生也是遭受良心的谴责。经过这段时间和朱怡珍的接触，他已经对这位姑娘产生了深深的感情。顾慎言和王世安在福来饭馆喝酒，老顾利用王世安对陈默群的敌意，把两位监视他们的人员拉到饭桌上，自己则利用去洗手间的两分钟见到老纪。他让老纪马上通知朱孝贤，让他想办法联系南京特务处的副处长周耀廷。他跟陈默群关系不和，利用他们之间的不和，或许能救出朱怡珍。随即老纪找到朱孝贤，让他动用关系一定要请周耀廷来上海亲自审理。画面回到审讯室，朱怡珍身为金融大鳄朱孝贤的女儿，没有直接的证据不能用刑，而孙福安就不一样了，审讯室内的酷刑都尝了个遍，但他坚决不提朱怡珍和张老板的详细情况，只是说朱怡珍是裁缝铺的客户。陈默群亲自带着孙福安来到朱怡珍的审讯室，眼前的孙福安已经被打得不成人形，但他仍然用最后一丝力气告诉朱怡珍：朱小姐，他们说你是共产党，我什么都不知道。看着自己的同志被敌人如此的折磨，他的内心十分痛苦，但他依然是那句话，我真的什么都不知道。就在这时，陈默群接到南京的电话，秘书处通知说周副处长明天中午到达上海，让他做好接待准备。陈默群没想到会这么快就有人来，而且还是跟他不和的周副处长，他知道这肯定是邮差在暗中运作，现在留给他的审问时间已经不多，随后就带着几名抓捕的共党来到一处荒郊野外。朱小姐，我劝你还是都说了吧，不然你的同志可能会因为你而死去。我劝你还是都说了吧，不然你的同志可能会因为你而死去。面对生命的威胁，此时的朱怡珍惊恐又无助，陈默群接过枪，孙福安已经视死如归，当他加入组织的那一天就已经做好了随时牺牲的准备。又一名同志在自己面前被枪决，朱怡珍只能无助地呐喊，陈默群喊来林南生：朱小姐的枪决你来执行。林南生说朱怡珍一旦枪决了，那所有的线索就都断了。陈默群把林南生按倒在地：你再什么都不说，我先毙了他再毙了你。说话说话，一颗子弹在他耳边擦肩而过，朱怡珍已经被吓得瘫倒在地，这是他第一次感受到了死亡。随后他们把朱怡珍带回上海站，透过车内的缝隙，朱怡珍看到牺牲的同志，内心的滋味无法表达。也正是因为老一辈的革命人用鲜血才换得我们今天的安定，朱怡珍再次被押回审讯室。回到上海站，电讯科发现朱怡珍曾经购买过一台高功效收音机，这种收音机只要稍微改装就可以接受微弱的电台信号，他们可以通过这种方式接受上级的指示。只要在朱家找到这台收音机，如果收音机被改装过，就坐实了他是共党的证据，到时候他不招供就可以用刑，不怕他不招供。把这台收音机原封不动地给我带回来，越快越好。安排好这一切，陈默群赶往火车站去接南京来的周副处长。林南生这边急忙跑出上海站，中途还偷了别人的自行车，一路狂蹬直奔朱家，赶往朱家行动队的车辆，途中突然爆胎，他们换备胎的时间，林南生已经翻墙来到朱家。就在这时，行动队的车辆开进朱家大院，林南生马上搬出收音机，他告诉朱孝先特务处就是来拿收音机的，如果他们查出问题，那朱怡珍就再也回不来了。他让朱孝先拖住行动队，为他争取时间。行动队这边已经集结了朱家所有佣人，朱孝先在楼梯口为林南生争取了一分钟的时间，也就是这关键的一分钟，让林南生把收音机恢复成原样。胡队长抱着收音机兴奋地回到上海站。就在这时，周副处长已经提前来到上海站，王副站长借机向周副处长打小报告：我对陈默群站长在王志这件事上的处理方式有意见。朱怡珍呢？你怀疑他是共党，有实证吗？周副处长专门从南京来到上海处理朱怡珍的案件，共党的王志从南京被押送到上海，虽然王志交代了邮差的线索，但是目前所有的资料仅仅只是判断和推测，在毫无实证和进展的情况下，王志被共产党除了监，这个恐怕不好交代吧。陈默群说现在已经确定了一名女共党叫朱怡珍。没等陈默群说完，周副处长就打断了他：有实证吗？正在紧密的调查中。周副处长马上变得严肃起来，从邮差到朱怡珍，到目前为止一份实证都没有掌握，陈默群只能尴尬地低下头。就在这时，行动队胡队长来到会议室报告周副处长：陈站长，
我们刚刚从共党朱一珍家起获了一台高功效收音机。周副处长疑惑地问，一台收音机怎么能证明他是共党？我们怀疑他对收音机进行了改装，通过广播来接受共党的指令。随后他们一起前往电讯科，朱一珍也从审讯室被带去电讯科。路上林南生告诉他，收音机里的警权已经没有被炸掉，你什么都别承认。画面来到电讯科，科长正在仔细检查收音机的内部结构，以他干电讯十几年的经验得出结论。报告，没有发现任何改装了的元器件，这就是一台普通的收音机。他们来到会议室，陈默群拿出朱一珍参与游行的照片。游行时朱一珍是重要的参与者，朱一珍说那是一场抵制日货的游行。林南生也参与了，为了保护学生他还受了伤，如果参与游行就是共产党的话，那林南生就更是共产党了。接着陈默群又指出另一个疑点，两次试探林南生就是为了把他拉入共产党组织。朱一珍称已经把他当成了男朋友，自己家里的家境是上海数一数二的，很多人都是为了自己的家产而来，所以在确定男女关系之前都会进行试探。陈默群提出的每一条疑点都被朱一珍巧妙地应对，而且句句在理。目前听上去全都没有实证。审讯到此结束，周副处长把陈默群叫到办公室，他告诉陈默群，朱家的电话是打到财政部孔部长那里的，自己之所以提前来到上海也是上峰的意思。朱家背后牵扯的人非常多，下面的话周副处长并没有多说。周副处长走后，陈默群让行动队放了朱一珍，虽然面上放了朱一珍，但他并没有放弃朱一珍这条线，他让监视人员继续24小时监视，他不相信朱一珍会永远的静默，待证据确凿照样再次抓他。朱一珍从特务处回到家中，朱孝先作为父亲，他希望女儿能到香港或者是国外过安稳的生活。政治太复杂了，千万不要参与。抓进特务处的人没有几个能安全的走出来。经过这件事后，虽然朱孝先觉得自己的女儿已经长大了，但他还是希望朱一珍要远离政治，去国外过安稳的日子。对于朱一珍来说，现在还不是离开的时候，而且现在朱家被24小时监视，一旦转移肯定会被再次抓捕。电讯科接到讯号，共党的上级台多次呼叫，肯定是因为朱一珍被抓，他们的上级急于了解上海这边的情况，只要上海这边的电台恢复发报，就能通过讯号揪出地下党，只要能抓住这部电台，地下党的核心成员和邮差也将浮出水面。顾慎言知道陈默群不会就此罢休，我们来看他是如何彻底解除危机的。王副站长找来顾慎言，他表弟希望能跟朱家做上生意，朱家是上海有名的金融家，顾慎言给他出了个主意，现在朱一珍刚刚被放回去，周处长从中起到关键性的作用，对周处长这份莫大的恩情，朱孝先肯定要找机会报答。顾慎言给王世安出了个完美的主意，让朱老板出钱，你表弟管理，给周处长干股，年底分红，一切顺理成章。为了表达对顾慎言的谢意，王世安要拉上老顾一起干，以后还让顾慎言多出主意。随后顾慎言来到老纪的海鲜摊，趁着挑选螃蟹的时间，他把摆脱陈默群监视的计划告诉老纪，让老纪从中配合，后面跟踪顾慎言的两名特务以为他就挑了几只螃蟹。趁着朱一珍做体检时，护士把计划告诉朱一珍。第二天朱一珍来到汇理银行，他让客户经理打开他的保险箱，门口的特务监视着朱一珍的一举一动。朱一珍打开他的私人保险箱，原来里面装的是地下党的秘密电台。朱一珍提着箱子上了车，而且开车一直在市里兜着圈子，明显是要甩开跟踪人员。这时顾慎言拿起电话订了汇中饭店的209房间，一旁的林南生听得清清楚楚。等顾慎言走后，林南生把顾慎言的行踪告诉陈默群，胡道义把朱一珍的情况也汇报给陈默群。从箱子的尺寸来看，装的肯定是电台，在兜了几个大圈之后，同样也进入了汇中饭店，这明显是要交接电台，这就证明了他之前所有的猜想，顾慎言就是邮差，共党肯定有紧急情况，所以朱一珍要把电台交给顾慎言。通知行动队出发，例行检查。有什么情况我会站立跟你解释。陈默群不听顾慎言的解释，他断定箱子里装的就是电台，他让胡道义打开箱子，可当箱子打开的一瞬间，里面却没有电台，而是一箱子的金条和一张协议书。上海怡美商贸有限公司股权明细表，上面清晰地写道，朱孝先占股50%，周耀廷占股30%，王世安和顾慎言分别10%。周处长从套间内走出，陈站长真是太敬业了，这是还兼着督察室的差呢，啊！见他手下个个都带着枪，这不就是冲着自己来的吗？
周处长刚想弄点好处，就被陈默群抓了个人赃并获。我一定建议总部好好表彰你。随后周处长回了南京，原来朱怡珍在银行内就已经把箱子掉了包，这时真正的电台已经被老纪带到秘密联络里。陈默群回到上海站，他接到南京的电话，让他放下手下一切工作回南京述职。厅长，这是撤职吗？很显然这是周处长参了他一本，他知道这次去了南京很难再回到上海。陈默群被召回南京，朱怡珍这边的危机已经解除，他收拾好行李跟着朱孝先去了香港。当他们到了香港，朱怡珍从香港转机去了镇南根据地。朱孝先知道自己女儿已经加入了共产党，作为父亲他选择支持女儿的决定。转眼时间来到1937年，南京的任命书到达上海。兹，任命王世安同志为复兴社特务处上海区代理站长。王世安当上站长后，他向南京总部推荐顾慎言为副站长。他刚刚上任，根基不稳，他需要顾慎言的协助。顾慎言借机要把林南生发回南京特训班。老陈的人我用了也不顺手。王世安痛快地答应了他的要求。随后王世安拿出池田英介的资料，池田英介突然出现在上海，和日本中岛商社的高桥千兵卫频繁接触，总部怀疑他是日本派来的间谍。这是王世安上任以来第一件案子，又是南京总部亲自督办，他们要把这一仗打得漂漂亮亮的。整个行动队现在都归顾副站长管，你天天在顾副站长旁边还用我要啊？陈默群在上海区的时候，林南生一直替陈默群监视顾慎言，几次将共产党置于险境。现在顾慎言当了副站长，第一时间就要把林南生退回南京特训班。林南生希望胡队长能把他要到行动队，现在顾慎言分管行动队，胡道义哪敢违背领导的意思。第二天上班的时候，林南生早早地来到档案室，帮顾慎言收拾好所有物品，还帮他打扫好新办公室。对于他所做的一切，顾慎言并不领情。这些东西你不用管，总务处会安排人来。林南生知道站里正在调查日本间谍，自己曾经学过日语，他申请能调到行动队一线，在侦察日谍行动中能做更多的事情。顾慎言说站里已经决定把你发回南京特训班，等待重新分配。接着他又说道，这两天不要来上班了，调令很快会下来，来了我就会通知你。林南生还想争取一下，但老顾就一句话，收拾东西回家。林南生只能走出办公室，当初他弃笔从戎就是为了报效国家，此刻他心有不甘。特务处上海区开始全力调查池田英介，他跟中岛商社的高桥千兵卫接触频繁。中岛商社表面上是一家进出口贸易公司，实际就是日本的特务机构，但一直没有找到高桥的间谍证据。现在池田英介他们接触密切，肯定不止表面上生意那么简单，他们要调查清楚池田英介的真实目的。为了防止日本挑起事端，他们只能暗中调查。经过几天的调查，池田英介只是出入一些固定的场所，出入任何活动都有专人陪同，形势非常谨慎，他们没有办法靠近，所以没有办法打探到更多的消息。林南生这边在大街上漫无目的的游走。现在日军的海军陆战队已经在上海集结，上海是战争的最前线，他曾立誓要以身报国。为了能留在上海，他开始独自调查池田英介的情况。他发现蓝心杰和池田英介认识，他跟蓝心杰早就相识，他向蓝心杰打探池田的消息，但他身为舞女从不问客人的私事。我能不能拜托你尽可能的帮我了解一些他的信息？你说你究竟是特务处的还是 CC 团的啊？上集说到林南生请求蓝心杰帮忙打探池田英介的消息，蓝心杰爽快地答应，林南生充当起了蓝心杰的临时司机，方便消息的传递，打探的都是一些无关紧要的消息。池田非常谨慎，过多的信息他从来都不向外透露。很快就迎来了一个绝佳的机会，两天后是日本的天长节，池田会在家里举办庆祝宴会，邀请了很多贵宾，蓝心杰也在他的邀请之列，到时候能打探到更多的消息。但蓝心杰不再白帮忙，他要足够的酬劳。林南生来到王世安的办公室，他希望继续留在上海，他把池田英介的情况告诉王世安，而且眼前有绝佳的机会能够进入到池田的家里。王世安答应只要他摸清池田的真实身份，确定他在上海的具体行动，就让他留在上海区，还给他批了一笔费用。随后林南生找到蓝心杰，他没想到能给他这么多的费用，而且事成之后还会有10根金条，当然钱越多也就代表着任务越危险。林南生从包里拿出一台微型照相机交给蓝心杰，让他在池田家里拍一些证据。蓝心杰直接把照相机拍在桌子上，如果被发现肯定有极大的风险。就当林南生要离开的时候，
蓝星杰还是答应了他的请求。事成之后，你答应我马上把剩下的钱付给我。转眼就到了天长节这天，宾客们陆续到达，蓝星杰在车上非常紧张，平复了好一会儿才走下车。席间蓝星杰以去厕所为由，偷偷地来到池田的书房。在书房内，他发现了池田的军装照，在部队的合影，还有屠杀国人的照片。在柜子里还找到一份地图，他全部拿照相机拍了下来。此时池田发现蓝星杰许久未归，似乎察觉了什么不对，他告诉高桥要出去一下，直接回到书房。当他拉开房门时，发现蓝星杰正在看他的古董收藏。为什么要到我的书房里来？蓝星杰说，因为他家里太大，而且门长得都一样，所以才走错的。很显然池田并不相信他的理由。池田夺过他的手包，在包里发现了那台微型照相机，他掐住蓝星杰的脖子。究竟是特务处的还是 CC 团的？就在这时左秋明进来。这样对待一位女士不太礼貌吧。接着他说蓝小姐是自己的人，让池田放人。他来到日本间谍家调查他的真实身份，却被这个小日子发现。危机时刻左秋明出现，让小日子放了蓝小姐。左秋明是周部长生意场的代言人，跟小日子的军方有生意。先把我的人还给我。虽然放了蓝星杰，但是相机扣下了。不管左秋明是谁的人，只要他解释不清楚是怎么回事，一样走不出这座宅院。蓝星杰回到车上，让林南生赶紧开车离开。刚刚他从鬼门关走了一圈，心神不定。等远离了池田家，蓝星杰掏出胶卷交给林南生，相机里已经被他换成了备用胶卷。他说这是最后一次为军统办事，今天如果不是左秋明，他根本就出不来。他让林南生尽快把剩下的酬劳交给自己，从此不再有任何联系。左秋明之所以会出手救他，是因为他跟林南生是特训班同期学员，两人感情极深。在蓝星杰进入池田家之前，林南生就找到左秋明，让他在关键的时刻一定要保护蓝星杰。此时左秋明正在被这两个小日子盘问。左秋明可是周部长的代言人，他说曾经自己就被其他的小日子骗过，自己只跟日方的陆军方面合作，因之前受过骗，所以要甄别合作方的身份。之所以派人进他的书房，就是要确定对方是不是真正的日方陆军。就这样双方的误会解除。林南生回去后第一时间洗出照片，第二天林南生拿着照片汇报给王世安。这些资料不仅能说明池田的间谍身份，他在上海打着做水产生意的幌子，实际上是在搞海岸测绘，为下一步日军登陆作战做准备。这次调查池田，林南生立了功，他也顺利地留在了上海区。顾慎言把他安排到了行动队，还让他当了五组的组长。很快南京总部就下达命令，要求他们除掉池田英介。但现在形势复杂，池田又伪装成正规的商人，总部要求他们不能留下任何把柄，以免小日子以此为借口挑起事端。要除掉池田，最好是制造一次意外，而且不能开枪。林南生想出一个办法，池田的海岸线测绘还没有完成，这几天肯定会再次去海边。松花镇是他们的必经之路，他们可以在小路上设下陷阱，制造意外车祸的假象。但是那个地方有两条路可以通往海滩，无法确保池田的行车路线。日军间谍在上海搞海岸测绘，为登陆作战做准备，看我们如何制造意外弄死小日子们。他们先以修路为由封了通往海边的大路，日方间谍只能走另一条小路。小路上军统正在布置槽式陷阱，陷阱上盖满土，不仔细看根本看不出来。当小日子的车辆经过时，他们赶紧上前查看，确定日谍情况。他们正在查找尸体时，池田拿着手枪挟持了林南生。池田知道他们不敢开枪，如果开枪可以解决他们，也不必大费周章。顾慎言说自己是上海区的副站长，可以做他的人质，开车送他离开。然后他丢下手枪走向池田。就在靠近的一瞬间，老顾和林南生合力把池田撂倒，捡起地上的一块玻璃插进池田的脖子。事后日方调查的结论是一场意外。通过这件事，顾慎言发现林南生的抗日热情高涨，并且具备优秀特工的潜质。转眼到了1937年的8月13日，淞沪会战爆发。虽然中国军队顽强抗战，但日军的火力过于优势。三个月后，除了英美和法租界，上海全部沦陷，特务处被并入军统局，军统局上海区转为地下潜伏状态。日本特高课通过信号探测车发现我党电台位置，几辆小日子的车辆把秘密联络点包围，我党的电台被查获。发报员在跟小日子交火时壮烈牺牲。高桥知道这台电台背后可能是共党的迂腐，他是上海地下情报网的首脑，共党肯定会想方设法重新搭建电台。他让手下紧盯电台信号，找出共党和军统的藏身之处。顾慎言和老纪再次见面，我党的发报点被特高课破获，电台也被缴获。三个月以来，
多名同志牺牲，顾慎言带来更紧急的任务，他把龙华机场的资料交给老纪。日军第三飞行团一个轰炸机中队以此为基地，持续轰炸萧山前线，军民死伤非常惨重，要想办法破坏机场。原本南京已经把任务下达给军统的忠义救国队广东支队完成，但他们迟迟不肯动手，而且还以此为由不断索要枪械物资，极有叛变的可能。画面来到林南生这边，他和赵金龙正在被一对小日子追杀，原行动队长胡道义叛变头日，上海战派林南生对胡道义进行制裁，却没想到遭到了日军的埋伏，参与行动的人只剩下他俩，最后林南生躲在垃圾桶才逃过一劫。站长，你是要准备投共吗？我是要跟他们合作。自从小日子全面占领上海后，军统上海站转为潜伏状态，王世安买通法国的巡捕房，才在法租界弄了个华兴公司当幌子，勉强安身。现在胡道义又叛变头日，军统急需人员的补充，重庆方面又不能给予支持，王世安想出一个办法，他已经通过民主人士沈会长联系上共党，共党在上海潜伏了十几年，地下工作经验丰富，情报系统也发达，王世安想要跟共党合作，他准备派林南生过去跟共党见面，他曾经有渗透经验，说不定还能把共党接头的人调出来。如果这件事办成了，说不定关键时刻能把共党拉过来替咱们挡子弹。画面来到重庆军统特训班，陈默群正在班上讲课，下课后周副局长已经在会客室等候多时，周局长告诉陈默群，这次原本是戴老板要亲自和你面谈，只因戴老板公务缠身，所以派他来。戴老板希望陈默群能够重返上海，担任京沪区区长职务，统管京沪杭三站和忠义救国军，军衔也提升至少将。最近上海区损失巨大，人员补充不及，王世安心胸狭窄，导致部分上海区部分老人投靠小日子，高层对此非常恼火。陈默群对上海的情况非常了解，现在是统管上海的首要人选。陈默群提出两个要求，第一，重要岗位的人选必须我亲自安排，总部这边不能过多的干涉。第二是要在回上海之前去趟香港处理公务。顾慎言把王世安要见面的消息告诉老纪，但他也不知道王世安的最终目的是什么。这次派去见面的是林南生。八幺三以后，他的抗日热情很高，这个小伙子应该算一个爱国、有良知的青年。但他还是没有放下对自己身份的怀疑。随后，老纪领着顾慎言提前准备好的电台下了车。林南生来到总务处领子弹，在物品领取单上，林南生看到顾慎言领了一部电台，登记显示这是配发给浦东支队的。第二天，上海站在报纸上看到一条爆炸性新闻：国军昨日夜袭龙华机场，毙日军少佐以下30余人，炸毁飞机10架。他们都认为是忠义救国队浦东支队的功劳。王世安还向重庆致电邀功请赏。林南生则找到浦东支队的通讯兵王水根，林南生向他打探浦东支队的情况。王水根告诉他，支队没有收到过大功率电台，也没有收到申请的那批枪械，龙华机场也不是浦东支队袭击的。林南生找到老顾，说自己的朋友正要回浦东支队，可以帮忙把电台带回去。顾慎言告诉林南生，领到电台的第一时间就送过去了，不过遇到了日本人，连人带设备都被缴了，已经向总务科报损，这更让林南生怀疑老顾的身份。陈默群这边已经到了香港，他在香港安插了自己的内线，要打入我党内部。不论谁去总务部查，邝慧东都已经战死了。陈默群掏出他的新证件，他现在的名字叫孟安南。邝慧东刚刚从德国的军事学院毕业，他回到香港第一时间向陈默群报道，陈默群则撕毁了他的毕业证书。他在国军的档案中把邝慧东档案修改成战死在战北，无论是谁也查不出来。陈默群让他留在香港，让他去香港的商业新闻社应聘，从一名普通的记者或者编辑做起。这家商业新闻社是一家左倾的新闻机构，内部肯定潜伏着共党，又或许跟共党有密切的联系，想尽一切办法打进共党内部，进入到他们的核心。邝慧东的新身份和任务只有陈默群一个人知道，这个任务可能几年或许十几年的时间。随后陈默群拿出一块没有秒针的梅花手表，时间停在4:12，他告诉邝慧东，如果有一天自己不在了，谁拿着这块手表来找他，谁就是他的上级，让他无条件服从。王世安接到陈默群要回上海任区长的密电，此时他已经坐不住，这几年他冒领空饷无数，还有其他不可告人的秘密，一旦陈默群追查下去，自己的脑袋将不保。晚上王世安来到公用电话亭，用手帕捂住话筒，把陈默群的行踪告诉了日军的特高课。日军得到消息后，第一时间安排香港方面的人员一路监视陈默群，确保抓捕行动万无一失。转眼就到了军统和共产党约定见面的日子，林南生来到康克尔咖啡馆，
他回想起曾经在这儿见到朱一珍的画面，久久不能平复内心的涌动。他坐在同样的位置等待共产党的人，远远的他看到朱一珍的身影，他正是共产党的代表，跟他会面。这是两人多年后的第一次碰面，双方的心结仍然难解。林南生把军统的条件交给朱一珍，当朱一珍起身离开的时候，林南生拉住他：“你什么时候回来的？你这一年过得还好吗？”林南生当初是被陈默群派去潜伏在朱一珍身边，但他不知不觉中已经付出真情，随着时间的推移，这份情感在他内心已生根发芽。朱一珍拦了辆黄包车离开了咖啡馆，此时的朱一珍同样没有从那段情感中走出，只不过他强忍着不表现出来。林南生回到上海站，把会面的情况汇报给王世安。为了保护朱一珍，他告诉王世安，共党派来的是一名普通的青年男性，看不出共党是什么态度。此时船上的陈默群即将抵达上海，殊不知日本宪兵队已经布下了天罗地网。日本宪兵队正在冲向刚刚靠岸的游轮，他们冲进陈默群的包房，却发现地上躺着三名香港特高课的人。此时陈默群在船上换成船员的服装，准备混下游轮。他发现宪兵队的人正在进行搜捕，刚一回身又发现这边搜查过来的人。经过几轮的躲避，奈何小日子太多，最终还是被宪兵队抓捕。林南生原本是到码头接应陈默群，却看到陈默群被捕的全过程。王世安第一时间把陈默群被捕的消息上报给戴局长。陈默群被捕后，宪兵队把他带到特高课司令部，还给他好吃好喝的招待。高桥大佐把他邀请到会客室，他想要让陈默群为己所用，但陈默群在民族大义上绝不妥协。当天晚上，日本特高课炸毁了忠义救国军的总联络站，王世安第一时间把消息汇报给重庆总部。第二天早上，陈默群从特高课司令部走出，临走时，小日子的军官告诉陈默群：“我们的大门永远向你敞开。”林南生一心想要救出陈默群，为此还跟王世安大吵。此时陈默群已经来到军统的联络点，联络人老李头把他请到内室，老李头说现在是非常时期，他马上通知站里让他们派车来接。陈默群说直接到恒远宾馆的204号房间接他，只让林南生一个人来。老李头把消息汇报给王世安，林南生第一时间就要去接陈默群。怎么一遇到陈默群的问题你就冲动毛躁呢？凡是被抓进宪兵司令部的人，不是叛变就是就义，陈默群能毫发无损地从宪兵司令部走出来，肯定是有问题，而且上峰还没有给出命令。随后王世安让顾慎言带队先把陈默群带回站里，他们走后，王世安又给亲信打电话让他一起跟着过去，如果有什么问题可以先斩后奏。随后他来到电讯科技店重庆，陈默群已被日本宪兵司令部释放，经确认无任何损伤，应是供出中救军总联络站后保命，请求重庆速回电，指示如何处置。林南生来到陈默群的204房间，现在王世安已经把情况汇报给了重庆总部，正在等待总部的回复。陈默群在香港一上船就被人跟踪，还没下船就被日本人抓了。我被人出卖了，他告诉陈默群，忠义救国军上海总联络站昨晚被炸。陈默群听到消息后猛地拍向桌子，他知道自己被人陷害，叛变已被坐实，不可能再回到军统。与此同时，王世安收到重庆的命令，令上海区裁决陈默群。陈尼默群背叛党国，必须坚决制裁，上海区贯彻执行。林南生带人来到恒源酒店，要把陈默群接回上海站。此时的陈默群已经意识到自己不可能再解释清楚，自己被日军抓的当晚，忠义救国队的总部就被炸，第二天日军就把自己放了。就在这时，王世安收到重庆的电报，命令上海站制裁陈默群。王世安电话打到恒源酒店，令手下除掉陈默群。接到命令后，他敲开204的房门，林南生刚打开门，他一脚踹开，陈默群率先开枪将其击毙，然后从窗户跳下，落地的同时朝林南生开了两枪，起身逃窜。林南生跳窗紧追，见正面追不上，林南生往另一个方向跑去拦截。追了几条胡同，林南生还是拦住了陈默群。谁下命令杀我？林南生对此并不知情，他放下手枪，希望陈默群能跟他回去，如果不回去那就等于承认了叛变的事实。但陈默群自知解释无望，他举起手中的枪让林南生不要再跟着。就在这时，顾慎言赶来，陈默群朝他开了两枪逃之夭夭。回到站里，林南生质问王世安，为什么有人不听命令进屋就开枪？当然是我下的命令了。重庆方面已经下达了制裁令，看到制裁令后，在事情还没有查清楚之前下降的决定是不负责任的。这下不止批评了自己，连重庆总部一起批评了。王世安以放跑陈默群为由免去了林南生的职务，
还把他关进了禁闭室。此时林南生仍不相信陈默群会叛变。陈默群一个人在大街上漫无目的的行走，不知道哪里才是该去的方向。或许走累了，陈默群又坐上黄包车，最终来到了日军的宪兵司令部。最后的时刻，他选择了叛变投敌。为表诚意，陈默群向日军递上投名状，他向日军交出北平和青岛的001号电台。军统在北平和青岛的联络点悉数被灭，日军的汪伪政府即将成立，陈默群成为汪伪政府中央执行委员会委员。林南生这边一直在禁闭室不问世事，赵金龙来到禁闭室看望他，他告诉林南生，北平、天津、青岛都出事了，陈默群叛变了。林南生看到报纸上陈默群叛变的新闻，他愤怒地攥紧报纸。在救国抗战的道路上，林南生一直把陈默群当成自己的领路人，陈默群的叛变是他信仰的崩塌，他陷入深深的怀疑之中，内心的迷茫和彷徨化作声嘶力竭的呐喊。王世安这边接到重庆的命令，日军的陆军少将上村竟来到上海，他曾经纵兵参与南京大屠杀，这次来参加汪伪政府成立的庆功大会。重庆命令上海战要不惜一切代价将其击毙。画面回到陈默群办公室，情报处处长胡道义向您报道。这一幕非常讽刺，两人多年未见，没想到再一次相见竟然都是为日本人效力。胡道义告诉陈默群，这次的遭遇肯定是邮差故意陷害。我们现在在这给日本人干事儿，说这些有意义吗？没一会儿，陈默群被高桥叫到司令部，听着会议室叽里呱啦的日语，陈默群一阵头疼，他不得不在这种环境下苟活。高桥找陈默群也是因为上村敬，新政府成立的时候上村敬出席活动，他们要确保上村敬的安全。上村敬已经在军统的暗杀名单多年，排名非常靠前，陈默群熟悉军统的行动手法，高桥让陈默群负责上村敬将军的安全。同时高桥发现近期共党的地下电台活动频繁，很可能是中共江苏省委的渔夫。高桥把电台的监听材料交给陈默群，让他全力揪出地下党。军统的会议上，赵金龙的五组已经侦查了上村敬的行驶路线，他们计划在行驶的3公里和5.5公里处伏击。王世安最担心的是陈默群，上海站里都是陈默群的老部下，陈默群肯定能预判出他们的行动计划。果然，陈默群已经预判出军统的行动，他把军统的计划汇报给高桥。当上村敬抵达上海时，上村敬坐专车改变了行车路线，军统不但计划扑空，反中了日军的埋伏，负责主攻的兄弟全部牺牲，顾慎言下达撤退命令，这才保住一小队人马。上海区行动队队长关了几天禁闭就变成这个样子了。林南生得知陈默群叛变后，信仰的崩塌使他变得一蹶不振。顾慎言说，你是彷徨，你担心你的牺牲和付出会是一场空，你怀疑你的信仰和方向出现了错误。林南生从师范毕业后投考特训班，就是想为国家尽一份自己的力量，这个方向永远都不会有错。现在战争正在继续，汪伪的新政府即将成立，小日子在自己的国家肆意践踏。老布说，信仰不应该依附于任何一个人，信仰就是要在不断的实践和战斗中得到检验，最终方能达到坚定。两人在禁闭室的这次谈话让林南生对自己的信仰重新定义。袭击上村敬失败后，林南生来到会议室，我请命执行刺杀上村敬。他要去庆祝会场刺杀上村敬，即便是顾慎言和王世安都认为这几乎不可能完成，他仍然立下军令状，如果不成功，我绝不会活着离开会场。林南生先把子弹浸泡到剧毒中，赵金龙在地图上来回模拟逃生路线。画面来到老纪这边，共产党也在策划刺杀上村敬，上村敬主持的清乡行动杀害我党数千人，还对手无寸铁的百姓们进行屠村。老纪让朱一珍和小高同志去执行在庆功会的刺杀。朱一珍拿出一本证件，他先把证件放在热水杯上烤软，再用小刀轻轻地割下照片，把自己的照片涂上胶水贴上去，难以辨别真伪的证件就做好了。在百老汇大厦庆功会的当天，老纪扮成送生鸭子的伙计，把手枪藏在鸭子内，小高同志混入学生合唱团中，朱一珍用假证件轻松混入会场。林南生和赵金龙两人杀死了两名海军，顶替他们进入活动现场。他们两人来到卫生间，取出藏在帽子里的迷你手枪。朱一珍来到房间，换上事先准备好的衣服，戴上卫生检查的袖章。他来到厨房，以检查食材为由支走主厨，悄悄地取走鸭子里的手枪，再以别人无法察觉的速度把一把手枪交给小高同志。很快，汪伪政府成立的活动开始。就在这时，巡逻的小日子发现两名海军的尸体，他们把消息汇报给陈默群，他和胡道义开始整个会场巡查。很快到了上村敬登台致辞，他刚刚登上主席台，
林南生在二楼躲在赵金龙的身后瞄准了上村靖，关键时刻胡道义发现了他们。林南生，林南生，胡道义的喊叫声让上村靖有了防备，林南生连开三枪，枪枪落空，会场上全是小日子宪兵队，他们反应迅速，林南生和赵金龙只能仓皇躲避。朱怡珍发现他们危险，果断掏枪向小日子开枪射击。上村靖撤离时，小高同志朝他连开三枪，每枪都击中要害，不过他也身中数枪牺牲。朱怡珍看到自己又一名同志在眼前倒下，不给他们任何反应时间，小日子马上展开搜查。林南生和赵金龙分开撤离，就在林南生被围堵时，朱怡珍拉着林南生跑进楼上会议室。你怎么在这儿？他没想到在这么危险的地方竟然能遇到朱怡珍。小日子很快就会搜到这一层，他们拿出一条绳子绑到桌子。林南生告诉朱怡珍，到时候出去之后，我们一旦被发现，我会冲在前面掩护你，尽量为你争取逃生的时间。朱怡珍则让他，万一我要是顶不住了，就给我补枪。很快，陈默群就带人搜到这个房间，他们看到窗台上的绳子，顺着绳子爬下去了，下面的人没发现。陈默群发现一边的柜子，他打开手枪保险，潜意识告诉他人就躲在柜子里。当他们打开两个柜子，里面只有一些档案，然后带人撤退。林南生和朱怡珍就躲在最后一个柜子，侥幸逃过一劫。赵金龙趁乱逃出大楼，他第一时间来到一处电话亭，把消息汇报给王世安。上村靖死了。得到消息后，王世安的第一想法是，这回我们总算能交差了。顾慎言最担心的是林南生的情况，现在肯定到处都是日本人，宪兵队已经把百老汇大厦团团包围。顾慎言拿出地图仔细研究着周边情况。王世安在沙发上呼呼大睡，现在马上天亮，天亮后林南生和朱一珍将会更危险，两个小时后这栋楼就该上班，上班后他们肯定就会被发现，到时候就无法脱身。就在这时，顾慎言坐着黄包车把烟雾弹投进百老汇大厦，烟雾触发火警警报，大厦的所有工作人员紧急撤出大楼。林南生和朱怡珍趁乱逃出，回到上海站，王世安恢复了林南生的队长职务，高桥因保护上村靖不利被免去宪兵队司令职务，金井良又接任。他上任的第一件事让陈默群汇报更详细的军统情况，他要尽快地摸清军统上海区的办公地点以及中共江苏省委的地点，还包括背后的渔夫，他将用更猛烈的打击方式打压抗日力量。他慌张地从包里掏出准备好的毒药，疯狂地撒在餐巾上，然后把瓶子藏在自己的骨碟中，这么做就是为了除掉为他过生日的汉奸陈默群。新的日军宪兵队司令换成金井良佑后，他让76号全力清剿反日势力。一切反日势力都是我们要清剿的对象，用你的实际行动证明你的忠诚。这让王世安倍感压力，他派人调查了所有跟陈默群有交集的人，最终他锁定原来在舞厅上班的蓝心杰。刺杀池田英介的时候，蓝心杰获得过重要情报，跟陈默群是老相识。后来蓝心杰嫁给一位军官后，丈夫在37年在南京阵亡，现在蓝心杰独自带着儿子在上海生活。王世安来到蓝心杰的住所，以孩子为要挟让他接触陈默群，答应他事成之后送他到重庆过安稳生活。很快蓝心杰就按照王世安的意思跟陈默群相交甚欢，陈默群在外面非常谨慎，就连在舞厅喝的酒水都是自带。随着时间的推移，陈默群慢慢放松了对蓝心杰的戒心。这天晚上，王世安让蓝心杰找一个单独接触陈默群的机会，他拿出一瓶无色无味的毒药放进蓝心杰的包里，他告诉蓝心杰药效发作的时间足够他离开的。蓝心杰虽不情愿，但也无可奈何。3天后是蓝小姐的生日吧，这是最好的机会。林南生这边在调查陈默群的过程中发现了蓝心杰的身影。蓝心杰生日这天，林南生来到蓝心杰家中让他远离陈默群。就在这时，胡道义的车辆停到蓝心杰楼下，胡道义是来接蓝心杰去跟陈默群吃饭的，他们已经约好为蓝心杰庆生。出门前，蓝心杰从抽屉里拿出那瓶毒药，林南生看到后心中起。到了酒店，蓝心杰紧张地把毒药撒在陈默群的毛巾中，两人坐下后，胡道义告诉陈默群，陈主任，每款菜都有我们的人盯着，放心使用。他怎么也不会想到毛巾中早已含有剧毒。他们喝完一杯酒后，陈默群拿起一只包好的虾递给蓝心杰，吓得他故意打翻水杯，然后借故去洗手间。胡道义安排手下在洗手间门口盯着他，赶紧丢掉手中的瓶子。当他从洗手间出来后，抓住蓝小姐，陈主任中毒了。他刚想逃走就被手下抓住，林南生突然出现打晕了那名手下，带着蓝心杰开车逃走。陈默群并没有中毒身亡，因抢救及时保住了性命。这是共党江苏省委的电台，如果让他们怀疑的话，人早跑了。陈默群中毒住院后，日本宪兵司令金井良佑来到医院，他
他已经调查清楚，混在学生合唱团的刺客是共产党。上村靖遇刺后，小日子们非常重视。陈默群告诉金井，现在已经把共产党渔夫的电台锁定在2公里范围内，用不了多久就可以找到他们。堂堂76号的主任竟然被一位舞女投毒，小日子根本不在乎陈默群的死活，他只关心如何铲除抗日武装力量。这哪是探望啊，这就是催命的鬼。陈默群只能硬撑着出院。发报机是大功率设备，耗电量大，只要摸清锁定区域的每户用电情况，就可以确定共产党渔夫的具体藏身点。胡道义找到该区域的抄表组长，100块大洋的面前，他把锁定区域近3个月的用电记录交给了胡道义。王世安这边又一次要约见共产党，他派林南生再去跟共党见面，他要跟共产党共享情报。胡道义来到老纪的南园庄表店，说是要刻章。等老纪进屋去拿字体范本的时候，他在店里四处观察，表面上一切正常，但他的行为还是引起了老纪的警惕。老纪让朱一珍跟军统的去见面，并让他快去快回，让他回来的时候要注意身后。他感觉刚刚来刻章的人不大对劲。胡道义把勘察的情况汇报给陈默群。谁让你进去的？经我允许了吗？这是共党江苏省委的电台，如果让他们怀疑的话，人早跑了。陈默群没有任何耽搁，直接带人来到南园庄表店。老纪看到门口出现的生面孔，他已经察觉危险。他先关上店门，来到2楼，经过观察发现已经被包围。老纪换完窗台上的花，然后开始烧毁重要的材料。胡道义告诉陈默群，窗台上换了一盆不一样颜色的花，之前不是这个，肯定是在给同伙通风报信。赶快悄悄把人控了。林南生这边正在跟朱一珍会面，他问朱一珍被当路是否有共产党的联络点。他来的路上看到附近有大量的巡捕，朱一珍拿着包慌张的要赶回去，林南生紧跟其后。画面回到装表店，胡道义带人控制住了老纪同志，然后换回窗台上的花。老纪看了看手表，距离朱一珍回来的时间还有10分钟，然后又偷偷瞄向衣柜。胡道义似乎看出什么，打开柜子开始翻找，终于在暗格中发现电台。胡道义搬出电台，电台被搬出来的同时，暗藏的引线拉动了隐藏的2根，一声巨响炸死了汉奸。巨大的爆炸声让朱一珍意识到不妙，中共江苏省委的渔夫同志壮烈牺牲，共产党的联络点被毁。林南生把朱一珍带回了自己的一处藏身点。今天是共党，明天就有可能是我们。共产党的联络点发生爆炸，这次爆炸是76号和巡捕房联手行动的，无形中给予王世安莫大的压力。陈默群多活一天，军统的压力就一天不会放松。他让顾慎言尽快执行奉业计划，尽早铲除陈默群。小日子的宪兵队司令来到法租界，给法国领事施压，让他们不得为抗日力量提供任何庇护。迫于小日子的军事方面压力，法国领事最终只能妥协，法租界已经不再安全。林南生回去后，把朱一珍安排到另一处安全的地方。第二天，顾慎言带着林南生来到一处秘密仓库，这里藏着顾慎言弄到的穿甲狙击枪，他的子弹可以击穿防弹玻璃，并且在车内形成多次反弹，车内将无一人幸免。当天中午，林南生带着狙击枪来到陈默群的必经之路。林南生在2楼房间内组装好狙击枪，填装上穿甲弹，瞄准街道的中央。赵金龙骑着自行车把一颗手雷丢进车里，逼停陈默群的车队。子弹因加大药量，在车上反弹了2次就击穿了另一侧车体，陈默群只受了点皮外伤。他把司机拽到后座，亲自驾车逃亡。赵金龙连开数枪，手枪的威力对防弹车没有任何伤害。林南生开着卡车直接撞向陈默群的防弹车，把他的车逼停至角落，然后跳上陈默群的车质问他，你为什么要当汉奸？你为什么要当汉奸？枪声引来警察，他们只能无功撤退。金井把陈默群叫到办公室，他把从法国领事馆带来的资料交给陈默群。这是军统上海区在法租界的具体位置以及外围的火力部署。他让陈默群一举剿灭军统上海区。王世安在办公室想方设法的要除掉陈默群，却不知危险已经近在咫尺。76号的人正在门口清除周边的暗哨，屋顶上的岗哨发现大量日军正在赶来，他们所有的电话线都被掐断，根本无法与外界取得联系。王世安赶紧回到办公室，取出保险柜里的现金，同时让手下销毁重要的资料和文件。就在这时，大量的手雷丢进办公楼，日军将大量手榴弹投入军统上海区，办公区被炸得一片狼藉。王世安在众人保护下撤离。林南生醒来后走到一个角落，用消防斧头将逃生通道砸开。王世安先走到逃生出口前，
临撤前，他命令林南生必须撑过15分钟。顾慎言告诉林南生，15分钟后一定要撤离。陈默群让胡道义带人穷追猛打，王世安这边领着人撤到了一家饭馆，林南生也跟了上去。他质问王世安：“王站长，你为什么命令他们把逃生通道给毁？”王世安为了自己保命，炸毁了逃生通道，还冠以某种名义。要想保住我们这些核心力量，我必须断尾。林南生发现撤离路线上敌人有所行动，这才跑来报告消息。王世安命令大家紧急启动庇护计划，所有人都要弃用现在的居住地，出门之后各自分散，尽快到市区周边的忠义救国军藏身，等待撤离上海的指示。就在这时，胡道义带人赶到，林南生让他们先撤，自己带人拖住敌人。陈默群带人赶来，林南生的压力越来越大。顾慎言让王世安撤到紧急备用点，自己留下来帮助林南生。你是站长，你在上海区就在。林南生这边很快就抵不住敌人的攻击，兄弟们全都领了盒饭。这时顾慎言赶到，两人退到二楼，顺着楼顶的井道爬上楼顶。他们又从另一户人家爬了出去，在居民的带领下，他们才逃过小日子的追杀。虽然这一波攻下了军统上海区总部，但金井并不满意。王世安、顾慎言、林南生等核心人员全部逃脱，金井洋又命令继续全力清剿军统上海区其他站点。重庆方面让上海区执行先撤离再重建的命令。第二天，大街上的报纸头版头条刊登了王世安、顾慎言和林南生被击毙的新闻。这是小日子的阴谋，为了让躲在暗处的军统人员心里崩溃。朱怡珍看到报纸上的新闻，他现在已经跟组织脱离了联系。林南生被击毙的消息让他的心灵再一次受到打击，军统和中统以及其他的抗日组织都遭受了沉重的打击。对于他们来说，能活下去就是胜利，就能继续与小日子战斗。军统上海区完成撤离工作后，身为站长的王世安组织重建工作。王世安要亲自到青浦的联络点摸查情况，争取早日发展新的力量。临行前，王世安让顾慎言尽快执行奉业计划。这次上海区损失惨重，除了日军的凶残，还有陈默群的推波助澜，他们要尽快的暗杀陈默群。计划这个月的18号行动。顾慎言已经计划了新的暗杀行动。此时青浦的联络点早就被陈默群用3000大洋收买。王世安刚到青浦联络点，就中了陈默群的埋伏。王世安被陈默群抓获，陈默群并没有杀掉王世安的意思。军统一直在执行奉业计划，对陈默群实施了多次暗杀，再加上小日子对英美开战，他知道小日子的狂妄持续不了多久。我想重新为中央工作。作为交换条件，陈默群可以放回王世安。为了保命，王世安跟陈默群达成共识，随后按照陈默群的意思，王世安向重庆总部发去电报，还说出奉业计划的下一次行动安排。顾慎言这边正在跟林南生和赵金龙一起制定奉业计划，汪伪政府定期都会观看新闻片，来的都是汪伪政府的高层，保卫措施也是最高级别的，他们已经对现场进行了勘查，没有任何硬闯的可能。顾慎言要提前一天躲进放映厅，等到第二天执行暗杀陈默群的计划，并让林南生和赵金龙在外面接应。到了晚上，林南生先一步前进汪伪政府的新闻处，让顾慎言和赵金龙接应他。第二天放映厅内，大家都在专心地看着宣传片，林南生躲在幕布上面，瞄准人群中的陈默群，一枪将其击毙。胡道义带人封锁了全部出口，真正的陈默群拿枪追击，原来被林南生击毙的是他的替身。陈默群两手持枪，火力把林南生逼进角落。关键时刻，顾慎言掏出 C4 炸弹，炸出逃生出口，在顾慎言和赵金龙的接应下安全逃离。很显然，他中了埋伏。陈默群已经事先有所准备。回到上海站，王世安让顾慎言暂缓执行奉业计划，他告诉顾慎言青浦联络点也出了事，所有人都牺牲了。我自己冲出了包围，算是捡了条命吧。顾慎言发觉王世安的话里有蹊跷，但未追问下去。回去的路上，他令赵金龙去调查青浦联络点的情况。这次新闻处的计划肯定是被人出卖了。之前陈默群从来没有用过替身，而且办公楼内又提前埋伏好了保卫人员，这次计划没有几个人知道。能做出这种事的只有可能是王世安，但他们目前还找不到直接的证据。王世安从青浦的联络点回来就有些蹊跷，按照赵金龙的调查，再加上忠义救国军的调查，那几天陈默群在那一带根本没有清剿活动。事实证明王世安撒了谎，具体的真实情况他们无从得知。王世安这边正在跟陈默群会面，重庆方面已经给出指示，让王世安跟陈默群接触，并且欢迎陈默群能重新为政府工作，还委任陈默群为上海敌后工作委员会的主任，还让陈默群对上海区的人员进行有效的保护。我同意。王世安得知顾慎言调查了青浦的事，这令他非常担心。陈默群给予这样的回复：
你不是他对手，如果他继续留在上海的话，对你我来说都是要命的事。没过多久，上海区的会议上，王世安宣读了重庆方面的命令，即日起终止枫叶计划，停止所有对陈妮的制裁行动。重庆方面的命令他们只能执行。枫叶计划的终止让顾慎言和林南生感到意外。在顾慎言看来，汉奸是无节操趋利的人，他们会根据眼下的形势拓展对自己有利的空间，陈默群这个级别的汉奸肯定能重新找到他的靠山。重庆方面同样需要利用他的身份获取信息。这不就是赤裸裸的交易吗？这样下去，投敌卖国不再是死路一条，只要有利用价值就有话语权，这对于抗日力量来说比敌人的残暴更令人胆战。他们怀疑王世安肯定就是中间牵线的人，同样也是出卖新闻处行动计划的人，但他们却无法查证，即便是查证了也没有实际的意义。朱怡珍这边终于等来自己的同志，老潘成为上海地下党新任负责人，接替了老纪的工作。当朱怡珍返回住所的时候，被两名警察盯上，他们认出朱怡珍就是前段时间要抓捕的共党。一声枪响过后，子弹击穿了林南生和朱怡珍两人。就在刚刚，朱怡珍跟老潘同志接头后返回的途中被警察盯上，他回到家中刚刚带上林南生送给他的胸花，发现楼下已经集结了大量警察。这时林南生也来到住处附近，朱怡珍拿出藏好的枪来到房东太太家，从房东太太的后窗二楼爬了出去。他刚刚躲过去警察，林南生出现把他拉走，警察们四处搜索，他们难以逃脱。你走吧，我们俩不能今天都死在这儿。两人早已有了感情，即便是舍弃自己的生命，林南生也要把他救走。两人扮成情侣模样，牵手从搜捕的警察身边走过。就当他们以为危险已经过去时，一颗子弹穿过两人的胸膛，警察把他们包围送往了医院。顾慎言的电话响起，警署的老吴询问林南生是不是军统的人。刚刚警署在抓捕共党的时候，林南生出现在现场，两人都在仁济医院抢救，局长和副局长都在医院等着。人一醒就会被送往宪兵司令部邀功，一位是自己的同志，一位是自己的手下又具有高涨的抗日热情。顾慎言来到公用电话亭，他拨通了陈默群的电话，约他出来见面，如果不出来，马上就把他跟中央重新挂钩的消息发到报纸上，言辞之中不容拒绝。两人见面后，他让陈默群利用自己的身份救出林南生和朱怡珍，想有劳你去仁济医院把这两个人一起救出来。陈默群为了能重新回到军统，又怕顾慎言把消息公开，只能按照顾慎言的意思去办。林南生被救出后，直接用专机送往了香港的日本陆军医院，子弹贯穿了他的肺部，随时都有生命危险，只有这里能救得了他。左秋明给他伪造了汪伪政府的身份，当他醒来之后，第一时间询问朱怡珍的情况，左秋明对此并不清楚。朱怡珍这边被送往了嘉兴的一家德国医院，由共产党在照顾，他的伤势要轻很多。林南生伤势严重，日本的医生并没有好的治疗方案，他每天要忍受病痛的折磨。不仅如此，还有日本军官对他身份有所怀疑。林南生被送到香港的日本陆军医院后，虽然病情得到了控制，但在医院里林南生承受着莫大的心理压力，他不但要伪装自己不能露出破绽，还要听着周边叽里呱啦的日语。在医院的小日子们每天都在讨论如何残害国人，这让他一分钟都待不下去，他让左秋明尽快安排他出院。在医院期间他忍受着病痛，而朱怡珍始终是他内心的牵挂。朱怡珍在嘉兴虽然身体基本痊愈，在他心里也同样想着林南生，但他们彼此并不知道对方的情况。左秋明帮他办完出院后，林南生在医院的天台上把加藤推了下去，只因加藤怀疑他的身份，防止自己和左秋明的身份暴露，事后并没有引起小日子的怀疑，这更像一次意外。现在的香港已经沦陷，林南生出院后被安排在香港工作，隶属关系从上海转入香港，担任情报分析员的职务，但这份工作非常清闲，他每天忍受着病痛的折磨，看到国人在小日子面前卑躬屈膝，无处施展的报复让林南生越发苦闷，找不到未来的方向，终日只能靠止痛药度日，意志日渐消沉。画面回到军统上海站，王世安正在命人整理顾慎言经手过的所有钱财，他要整治顾慎言。顾慎言怀疑王世安出卖了枫叶计划，又暗中派人调查过其中详情，所以王世安要除掉他解决后顾之忧。经调查发现，顾慎言涉及一台美制高功率电台，当时顾慎言是把电台交付给浦东支队的，但他报损称运输的途中被日军特高科查获，他把整理的资料发回重庆总部。虽然都是些小事，但零零碎碎的加起来的金额并不少，何况除了印刷机还有电台等重要物资。王世安添油加醋地汇报材料，重庆方面开始重视此事，
还专门开会研究，最终决定把他带到重庆查实是否存在贪污或通共行为。当天晚上，顾慎言就收到李处长发来的电报，让他尽快想办法应对。顾慎言把情况汇报给老潘，当年那部电台给了老纪，一旦被查实后果不堪设想，老潘安排他赶紧撤离，但老顾并没想着撤离，现在只是查他贪污，如果撤离消失，那查的力度就会加大，一旦查出他是邮差的身份，到那时所有跟老顾有关联的人都会被梳理一遍，一个环节出现纰漏至少十条人命。他让老潘拿出20支曾经从浦东支队劫走的连号枪，随后他找到专给小日子走私的商人，卖给他10支。军统重庆总部第一时间得到消息，当即下达命令把顾慎言押到重庆接受审查。我听了延安的广播，论持久战说得太好了。前段时间林南生颓废消沉，每天守着收音机听上级传达指令，无意间他听到延安广播电台播放的论持久战，对其观点大加赞赏。林南生每晚都在收音机前收听来自延安的广播，这是他在香港的苦闷生活中唯一的光亮。左秋明告诉林南生，自己也曾经看过全文，看完之后他也非常震撼。兵民是生灵之本，这是他们在论持久战中看到的结论。上海区出事后，林南生原本已经看不到国家的希望和未来，他不知道哪一天才是尽头。自从听到论持久战后，他又燃起了希望，兴奋的晚上都睡不着觉。他们坚信中国必胜。左秋明让林南生尽快分析一批从日军获取的情报。第二天给左秋明传递情报的梁凯被捕，他没扛过一轮的刑讯就交代了所有，并把左秋明供出。当林南生把情报分析报告整理好，准备要交给左秋明的时候，发现身后有人跟踪，他知道危险已经来临，他跟邻桌的日本人打起招呼，然后用方言告诉林南生，罗边村道邮局3-18-1下，东西拿走，刘仓脖子不要管我，要快。说完后立马起身从后门逃走，后门早就有小日子的埋伏，左秋明身中2枪被捕。林南生来到他说的位置取走里面信件，左秋明被送到医院，小日子按住他的伤口，让他说出军统香港站的位置，又把一整瓶酒精倒在伤口处，这种疼痛让他无法承受，直接晕死过去。到了晚上，左秋明从昏迷中醒来，他深知自己没有可能逃离，趁着看守睡着，他用被子蒙住头，把被子塞进自己的嘴里，划破手腕。第二天，林南生在报纸上看到左秋明的认尸公告，他拿着报纸来到香港站总部，再过2天他们就会随意处置尸体，他希望站里能领回自己同志的尸体。站长却拿出左秋明的照片，上面显示他跟共党有接触，其中一张照片还是朱怡珍。之前对你网开一面，那纯粹是因为老顾的面积。现在老顾因为贪污被带回重庆，让林南生不要再张狂，老老实实地听从站里的安排吧。得知顾慎言被重庆带回审查后，林南生对军统更加失望，他知道老顾不可能会做出贪污的事情，肯定是有人栽赃陷害。你们才是真正的抗日力量，我们这边湘江如潮，湘民如云。林南生看了左秋明留下来的情报，他知道左秋明加入了共产党，他来到邮局等到了老纪，老纪把他带到了左秋明的墓前。原来去年的爆炸中老纪并没有死，爆炸后他侥幸滚到了楼下，趁着烟尘从炸开的墙洞中逃出，留下一身伤疤。从老纪口中得知朱一珍已经完全康复，他牵挂的心有的些许的安慰。林南生把左秋明留下的情报交给老纪，这是日本人在广东的布防和驻守图，其中包含小日子的军事动向，有了这份情报，他们能救下很多同胞的生命。林南生告诉老纪自己是一名中国情报员，只要是对国家有益的事情，你随时来找我。朱怡珍这边已经来到香港，组织派他撤离香港的部分同志，其中包括他的父亲，香港派孟安南协助他执行。此时的孟安南已经打入了我党内部。朱怡珍的父亲身为上海有名的金融家，香港沦陷后日本一直邀请他出席香港商会的会场，他一直不肯做汉奸，被小日子软禁在别墅内。老纪托林南生帮他们伪造了返乡证，没有返乡证根本没有办法登船。在撤离计划中，孟安南功不可没，理所应当的跟随组织一起撤回了内地。撤离的船上，朱怡珍和林南生远远相望，确认对方安好，同时也流露出双方的感情。他们撤离后，林南生以身体未痊愈为由申请回重庆，他要去重庆想方设法营救顾慎言。他走之前约见了老纪。我也想像左秋明那样，但是迈出这一步我需要时间。关于这件事，老纪一直想发展他，他知道这对林南生来说有一种莫名的压力，毕竟他的一切开始是军统。他让林南生做出最后的决定后，用黄云生的名字把官渡口这首诗刊登在中央日报上，到时候就会有人跟他联系。我期待着同志相成的那一天，
尽早到来。林南生来到重庆后晋升为少校，他找到督察室的胡主任。我跟顾副站长共事多年，他是绝对不会涉及到贪污上的问题的。不等他说完，胡主任打断他的话，然后从抽屉里拿出顾慎言的卷宗，让他拿回去好好看看。夜晚，林南生被特训班的教官带到俱乐部，开门的那一刻，里面热闹非凡，纸醉金迷，这与外面的兵荒马乱形成鲜明的对比。白教官告诉林南生，顾慎言的贪污案没有表面上那么简单，总部要用顾慎言杀鸡儆猴，用他来杀掉国民党内的贪污风，所以军统都认为牺牲他是有价值的。但林南生却不赞同，贸然定案会让真正的罪犯逃脱。白教官教育林南生，要他为自己的前程考虑。你的精力更应该放在如何找到确认顾慎言贪污的证据上。林南生看完顾慎言的卷宗后，翻看了很多档案，在林南生看来，可这上面列出的很多问题跟他完全没有关系。他认为在这个案件上是有人故意栽赃陷害，但胡主任不以为然，直接把材料退给他，意思很明确，要按照上峰的意思办。林南生只能找到周局长，他把情况汇报给周局长后，周耀廷也是同样的态度，让林南生把精力放在如何确定他贪污，不要想法为他开脱。顾慎言曾经做过何总长的秘书，他希望把顾慎言的处境告诉何总长，从而救出顾慎言。历经几天的等待，林南生把信件交给他的秘书。这天重庆遭到小日子的轰炸，林南生和蓝心杰再次在重庆相遇。当初上海沦陷，林南生把蓝心杰安排到重庆，但在撤离的路上，蓝心杰的孩子被送回了上海。为了给孩子寄钱解决生活问题，他又重回老本行。白教官把他的信交给林南生，何总长根本没有打开过信件。何总长要管早管了。白教官告诉林南生，即便是闹到委员长那里，结果依然是一样的。周耀廷这边接到戴局长的命令，要对顾慎言动刑。此时林南生已经对军统心灰意冷，现在军统的风气令他看不到任何希望。他按照跟老纪的约定，在报纸上刊登了官渡口，中共川东特委郁正文与他会面。林南生正式加入组织，在党旗下他庄严宣誓，接下来他将面临更艰巨更危险的任务。他让郁正文尽快核实顾慎言是不是代号邮差的同志。他现在处境非常危险，一旦确认，请组织立即展开营救。即便不是，也希望组织能出手援救。在林南生心里，老顾是非常正直的人，现在被军统诬陷为贪污犯，救出来后可以发展为自己人。画面回到军统，顾慎言趁早上日军的轰炸逃离了看押地，他偷偷躲上林南生的车。顾慎言告诉林南生，不要再为自己开脱罪行。我在距来大陆的53号存放了一批枪和金条。他让林南生揭发出来，这样就能撇清他俩的关系。几年前顾慎言给老纪提供了一部电台，就是因为这部电台军统开始怀疑老顾的身份。现在只有坐实贪污的罪名，才能让他们停止对自己身份的怀疑。1938年的时候，军统经过顾慎言的手，往延安运送了6个潜伏特务，现在已经为我党所用，一直在给重庆传送假情报。自己一旦撤离，将有许多同志陷入危险，他要让每个人都安全起来。林南生同志，我做好了随时牺牲的准备。他希望林南生沿用邮差的代号，替自己完成剩下的使命。一个大男人在街上哭得如此悲痛，就在刚刚，顾慎言为了保证所有人的安全，主动在街上暴露自己的行踪，被警察击毙。顾慎言牺牲后，林南生按照顾慎言的交代，向周耀廷揭发了顾慎言藏匿枪支的地点。因揭发顾慎言贪污案罪证，林南生被全局通报嘉奖，晋升为中校军官。在我党的安排下，林南生成为新的邮差，潜伏在军统内部。1945年8月15日，日本宣布无条件投降，中国抗日战争胜利结束。陈默群所在的76号只剩下孤身一人，他把76号交给王世安，为了讨好他，同时还把抓到的3名共党一并转交了过去。林南生即将被调往上海任副站长。这2年在重庆，林南生频频立功，还破获日谍电台，受到戴老板的重用。朱一珍和孟安南被派去侦查军统山海战的具体位置。就在这时，来上海就职的林南生也赶到。朱一珍再次见到林南生，心中难免感慨万千，他放不下心中那份感情，又无法面对他敌人的身份。林南生来到上海站，他传达了戴笠的指令，先把抗战期间给汪伪政府工作人员签发的委任令有回，原则上谁牵线谁负责。很多抗战期间军统的悬案要逐步落实，他把资料交给王世安，奉业计划的执行也在档案中，这让王世安倍感压力。陈默群就是他牵的线。林南生这次回到上海后，情报处和电讯处新上任的处长都是林南生在重庆的老人。第二天，林南生来到76号，此时廖通正在审理陈默群抓到的3名共党，其中2人扛不住严刑身亡。
在两名小日子的协助下，廖通正在对老萧严刑逼供，他严厉批评了廖通用特高课的斩斧神功堂，我们军统是没人了吗？随后他又对廖通说，现在已经死了两个，如果有人说他这是杀人灭口，他可就百口莫辩。哎呀，我就是太着急了，没想那么多。随后林南生派人送走了两名小日子，又把老萧送去了医院。林南生不确定眼前的人到底是不是自己的同志，如果是的话，他要想办法进行营救。林南生按照组织上的通知来到海边与联络人接头，他没想到老纪又回到了上海。老纪告诉林南生，老萧确实是自己同志，是新四军情报处的处长，策反汪伪政府和平军十一外被捕，下面就该展开营救行动。军统为了逼迫我党同志招供，直接枪击老萧夫人，我党的情报处长意外被76号抓捕，日本投降后被移交到军统上海站。廖通为了逼我党同志招供，命人抓来老萧的夫人。审讯的这天，林南生一早就来到审讯室，他让两名看守把老萧带出来做审讯前的准备，然后让两名看守抓紧去吃个早饭。他们离开前打开审讯室的录音设备，林南生拉着椅子走在老萧跟前坐下。我这么早来找你是想提醒你，我们有些特别的处理方式会让你开口的。嘴上这么说，手里用摩斯密码跟老萧对上暗号。长官，我能说的都说了，你们要是不信可以去调查我呀。两人用密码交流，并让老萧配合自己接下来的营救行动。得知林南生是来救自己的同志，内心激动万分。林南生在军统想方设法的营救，我党的其他人员在外面配合行动。他们来到一处偏远的房屋，从防疫所找来一具尸体，架上电台，在桌子上又放上一些材料，伪装成我党的一个秘密联络点。你们俩知道这次掩护的到底是什么人吗？看这个复杂程度，级别肯定不低，过去他们可没有搞过这么复杂的掩护。这一切孟安南暗记在心里。画面回到审讯室，王世安亲自来到审讯室监督，廖通在里面审问老萧夫人，拿出烙铁就要对他用刑。林南生让老萧看着眼前的一切，但他依然坚称自己只是做生意的。林南生拿着手枪走到审讯室，一脚把他踹倒，连开三枪，又把老萧拖进审讯室。林南生对老萧说，我刚才枪打不准，打歪了，这次我离得近一点。再次把枪指向老萧夫人。我说，王世安对这个结果非常满意。老萧交代自己只是一名普通的交通员，林南生告诉他，只要你能提供有用信息，过来工作，官升一级。军统对待自新人员是有政策的，只要交代就会被释放。我知道有联络站。老萧交代了联络站的地点，廖通带领手下直接强攻。他们踹开门的一刹那，提前布置好的手榴弹爆炸，造成我党人员自爆的假象。军统被炸死的画面被孟安南尽收眼底，转眼他就把情况汇报给了陈默群。孟安南是陈默群安插在我党内部的卧底，共党的信息成了陈默群在军统保命的筹码。他是军统潜伏在我党的特务，抓捕共党的军统人员被炸后，孟安南把消息告诉陈默群，陈默群以此为筹码找到王世安。他告诉王世安，昨天军统查处的共党联络站是共党提前设计好的，里面的尸体是从防疫所找来的。我在共党内部安插了一个我自己的，现在他跟随共党潜伏在上海。陈默群把自己的筹码亮出来，他只有一个目的，活着。他们的这次会面被林南生撞见，林南生本想跟踪陈默群，趁机把他抓捕，但他的跟踪被孟安南破坏。王世安回到上海站，第一时间核实了陈默群的消息，结果跟陈默群说的一样。王世安把消息汇报给南京总部，很快南京派来房间谷前来调查。林南生和廖通两个主审成为第一怀疑对象。晚上廖通刚刚回到家，就被林南生的人绑架，制造了廖通潜逃的假象，并在他家里搜查出大量的通共证据。现在上海全面开展肃奸行动，陈默群越来越危险。他再次找到王世安，他希望用潜伏在共党内部的密派来跟王世安交换一张去南洋的船票。你跟着接头的信物是一块手表，我拿到船票的时候会把表交给你，并把双方紧急联络方式告诉王世安。随后陈默群带着十根金条找到民政局的副局长，让由副局长给他办理护照。当天晚上赵金龙抓住两名在逃的汉奸，用的竟然是民政局签发的真护照。顺着线索追查，发现民政局副局长有宗旨私下帮汉奸伪造证件。抓到他的时候，在他身上搜出了陈默群的护照。他们来到审讯室，还没真正用刑，吓得由宗志交代了和陈默群的约定时间和地点。他当即带着手下出发抓捕陈默群。王世安这边刚刚弄到前往南洋的船票，
得知林南生抓捕行动后，他带着多名手下赶往抓捕现场。陈默群发现情况不对，他当想转身离开，就被林南生拦住去了，并让他交代自己的罪行，还有王世安出卖军统的罪证。我要离开这儿，我要活着。那天在小旅馆掩护你撤离的人是谁？陈默群似乎又看到了一丝希望。你只要把我送到南阳去，我把他交给你。但林南生不跟汉奸做交易，即便是陈默群拔枪威胁，王世安两枪把陈默群击毙，林南生终究没有问出卧底是谁。王世安拿走了陈默群手腕上的手表，这是他跟孟安南接触的信物。蓝星杰独闯宪兵司令部，只因他儿子在街上被宪兵开枪打死。宪兵的夏团长为了抢占房产，跟京沪卫戍司令部当街火拼，死伤很多民众。蓝星杰的儿子不幸遇难，蓝星杰被抓后，夏团长要枪毙蓝星杰。林南生告诉王世安，他是我的未婚妻，他儿子是我妻子。站长，这件事你必须得帮我。王世安把军统控制的一处汪伪房产送给了夏团长，又给予受伤士兵经济补偿，这才救出了蓝星杰。为了给军方交代不引起怀疑，林南生只能与蓝星杰假结婚掩人耳目。1948年9月辽沈战役开始，辽沈战役是中国近代史解放战争中的三大战役之一，双方参战兵力超过百万，解放军歼敌47万有余，东北全境全面解放。上海战又收到南京方面的督办令，济南失守，同时存在重大的情报泄露行为。送出情报的人代号渔夫。资料显示，渔夫是中共华东局地下情报网的神经中枢，抗战前就已经潜伏在上海。军统方面并不掌握更详细的情况，甚至不知道渔夫是一个人还是一个团队。共军已经拿下了山东，现在直逼江苏，眼看就要打到上海。渔夫这个情报员一定要切断。朱一珍这边正在把情报秀进手帕里，随后让孟安南送往秀庄的联络点。华野的同志去接头的时候被军统的人盯上。快走！秀庄的同志全部牺牲，孟安南躲进了下水道，逃过了军统的搜查。通过手帕上刺绣手法，林南生判定情报可能出自朱一珍之手。他换上便装来到朱一珍的据点，朱一珍并不知道林南生是我党同志的身份。有司徒印章的绣品是你传递出去的吧？在朱一珍的眼中，林南生是军统的敌人，之所以来提醒自己，就是出于曾经两人的过往。你明明知道我有暴露的风险，他们随时会赶过来，为什么还要来通知我？虽然林南生早已是朱一珍的战友，但他不能透露半点，不仅是为了自己的安全，更是为了组织情报线的安全。不要跟任何人说我来过，我不想被你连累。缴获的情报是国军第二兵团在砀山的预设布防图，情报被截获后引起军方的高度重视，部队调防预案只有作战厅和第二兵团的高层知道，他们知道这又是渔夫所为，军方令上海站全力查办渔夫。他是我党华东局地下党最高领导，代号渔夫。东北解放后，淮海战役即将拉开帷幕，用不了多久解放上海的炮声就会响起，近期将有不断情报需要传回延安。老纪跟朱一珍约定，每三天就要接头一次，每次接头前都要电话确认地点，特殊时期只能特殊对待。朱一珍是我党华东局情报核心人员，担任发报员的角色。令他意想不到的，他身边多年的同志竟是军统卧底。经过长时间的暗中观察，孟安南发现朱一珍跟上线接头的规律。这天又到了朱一珍跟老纪见面的日子，朱一珍按照往常拨打老纪的电话，孟安南坐在一旁全神贯注地听着电话拨号盘回旋的声音。通过回旋的时间长短，他判断出朱一珍拨出的电话号码。朱一珍走后，孟安南来到电话局查询了朱一珍上线电话的具体位置。军统这边正在全力调查渔夫情况，经过一个多月的努力仍没有实质性的进展。淮海战役即将开始，会后林南生约见了老纪。国民党一旦战败，就会把国民政府撤退到广州，上海站同样会跟随一起撤到广州。林南生把国民政府的撤离预案交给老纪，老纪告诉林南生，到了广州后，广东的同志会及时跟他取得联系。林南生期盼着解放的那一天，到时候就能以真实身份见到朱一珍。而王世安这边正在请老方帮忙，他希望能通过老方的关系用军舰把自己的资产提前运到台湾。接下来的一句话透露出当时国民政府有多腐败。古玩字画这个金首饰的没问题啊，但是你说咱们这么多房子这怎么办呢？这种形势下，他们最担心自己的资产该如何转移。
另一个问题令两人更为担心，撤退的官员太多，将面临大部分的官员都无法安置。老方提醒王世安，现在要多捞些政治资本，一定要重视渔夫，一旦抓住渔夫，上面绝对会重视。这渔夫的案子是国防部定的，你要是办好了，你甭管是到了广州还是台湾，你才有资本。转眼又到了老纪跟朱一珍接头的日子，孟安南在暗中用望远镜悄悄观察他们。分开后，孟安南暗中跟踪老纪，确定了老纪的住址。这天深夜，睡梦中的老纪被电话吵醒。是朝鲜公司吗？这通电话是我党潜伏在国民政府的高级将领，他这次主动联系组织，手里已经掌握了关于淮海战役的绝密情报。他跟老纪约好第二天见面，完成情报传递。然而第二天，孟安南主动拨通了王世安的电话。泰兴路151号，住着一个中年男子，50岁上下，长脸粗眉，他是华东局成功部潜伏在上海的核心领导。孟安南不清楚老纪的真实身份，他只知道他是朱一珍的上线，级别很高。按照孟安南提供的线索，王世安带人抓捕了老纪。我党的地下情报最高领导被王世安抓捕。林南生从助理口中得知王世安抓到了我党华东局的核心人物，他故作镇定，匆匆忙忙赶往审讯室。审讯室门口，他停下脚步，稍微整理了下情绪。他没想到被捕的竟然是他的联系人老纪，他不确定王世安已经掌握了什么情况，试探性地问：“这是多大的人物啊？需要站长亲自去办？”“怎么都不开口？”“那就想办法让他开口啊！这兄弟们不都闲着呢吗？”“哎，别别别，大人物。”别伤了和气。通过王世安的话再加上桌子上的资料，林南生知道王世安只知道他是共产党的高层，并不知道老纪的真实身份和职务。王世安并没有想对老纪用刑，他想着能说服老纪自新。在门口，王世安告诉林南生，是自己的内线传出来的消息，此人是华东局的，级别非常高，搜证组的人已经开始调查，很快就能有结果。通知行动队全员待命，一旦交代了，立刻出动抓人。是。他早前就怀疑林南生有问题，他让张秘书盯紧林南生。几个小时过后，王世安来到审讯室，张秘书把林南生的一举一动都汇报给王世安。随后他来到审讯室内。你先回去休息休息，后半夜我来。没事，我不困。去休息，咱们不能把精力一天都耗完。话说到这个份上，林南生不得不回去。林南生回到办公室，心情慌乱，他知道组织内部有军统的内线，但并不知道内鬼是谁。现在最重要的是如何救出老纪。朱一珍这边也在焦急地等待着老纪的电话，约定好的电话一晚上没有等到。朱一珍意识到老纪可能遇到了危险，天刚一亮，林南生就来到审讯室。这时搜证组的资料刚刚送到，又经过两个小时的审讯，老纪依然什么都不肯交代。就在这时，秘书告诉王世安，孟安南再次打来电话，王世安去和孟安南见面，进一步确认被捕人员的身份。孟安南拿出见面的信物，王世安从兜里掏出一模一样的手表。邝慧东说出自己的身份，这些王世安早就进行了调查了。邝慧东提出归队的要求：“我要上校军衔，这是我这么多年来应得的。”他告诉王世安，被捕人员是朱一珍的上级，但他并不能确定是不是渔夫。他这次出来后，没有想着再回共党。王世安为了多捞政治资本，以生命和政治前途威胁邝慧东，让他回到朱一珍身边继续潜伏，等再抓一个更大的共产党出来。总体收网。审讯室这边，林南生正在利用王世安不在的这段时间实施他的营救计划。我地下党一号人物被军统抓捕，看我党的潜伏者如何营救的。老纪看向林南生，抿了抿嘴，又舔了舔舌头。林南生立刻领会了其中意思，他端起手下刚刚给他倒的水，水温太凉，他喝了一口又吐了回去，然后把水泼在地上。王世安的张秘书不情愿地让外面的守卫送来开水，等开水送到时，一整夜没开口的老纪终于开了口：“先给我一杯热水，我这又渴又冷。”林南生示意给他，张秘书把水递到老纪手里后，老纪又叫住他：“我想和你先说句话。”张�秘书靠近时，老纪把一整杯300度的水全都泼到他的胸前。林南生一拳把老纪打晕，张秘书胸前红了一片，军统的医务室根本处理不了，赶紧给张秘书送医院去。看着眼前晕倒的老纪，林南生气愤地把茶杯摔碎了一地，然后让两名看守把老纪送到医务室。一番诊断后，医生告诉林南生：“昏迷了，暂时性的，最多15分钟就能醒过来。”“你去趟医院，张秘书伤得不轻，你看看专科医生怎么说。”他又对两名看守说：“你们两个赶紧回审讯室，把审讯室打扫干净，王站长回来之前，我们得把他送回去。”支走所有人，
他赶紧叫醒老纪。知道我被捕的原因吗？不知道。现在只有你一个人被捕，王世安说是他的钱包。军统现在知道老纪是个大领导，并不知道老纪的真实身份就是渔夫。林南生想要想办法把老纪救出去，老纪却有更重要的任务交给他。不要救我，听我说。他告诉林南生，国防部四厅的荣将军1936年就被他发展入党，从第一天开始他就进入静默状态，组织没有给过他任何任务，只有他拿到决定性情报才自我唤醒。两天前他突然给老纪打来电话，要传递给老纪淮海战役的核心情报。他这次来上海是完成传递的唯一机会。他跟荣将军没有任何接头暗语，他只认老纪本人，但眼下老纪出去已然是不可能。为了能让荣将军相信林南生并顺利传递情报，老纪让林南生配合行动。林南生找来蓝心杰，现在只有蓝心杰能配合完成老纪的计划。王世安回到审讯室，这时老纪支走所有人。我只想和你单独谈。老纪告诉王世安自己是华东局成功部公运组的总负责人，下午四点要跟渔夫接头。为了让王世安相信自己的话，老纪又开出天价报酬。一，我要10万美金和50根食粮金条。二，送我去阿根廷。因数额巨大，王世安向南京总部汇报，并保证可以铲除上海整个地下情报网。此时蓝心杰已经来到相约的地点，组装好一把没有背镜的 98K， 一位美女在楼顶架好 98K。 这时王世安已经把老纪带到仙乐寺舞厅门口，准备抓捕共党渔夫，周边全是军统的便衣。此时众多记者纷纷赶到，一个小时前蓝心杰给上海所有报馆打去电话，说下午四点这里有重大新闻事件发生。记者赶到后，蓝心杰一枪击中老纪边上的路灯，灯罩落地的瞬间氛围一下紧张起来，军统的便衣纷纷拔枪保护老纪，记者们纷纷拿出相机拍照。原来这一切都是老纪的计划。林南生让蓝心杰击中路灯后就撤离，确保自身安全。蓝心杰在拆枪的时候因过于紧张把两块瓦片撞落，导致位置暴露。老纪意识到他这边的危险，从身边军统人员手中夺过手枪，冲向人群中射击军统便衣。无数颗子弹打在老纪身上，记者们拍下老纪被枪杀的照片。林南生正在原地，手中的报纸也随时飘落。林南生来不及难过，蓝心杰这边还在危险中。听到警察的哨声，林南生意识到危险，马上朝他这边跑来。不一会儿，蓝心杰被逼躲在楼顶，他又爬上楼顶的钟楼，眼看军统的人即将追来，他掏出包里的手榴弹，为了不连累林南生，拉掉了手榴弹的引线。林南生刚刚爬上楼顶，一时间林南生失去了自己同志，又失去一位挚友，他只能独自承受这份悲痛。王世安不仅没有抓到渔夫，反而失去了手中的渔夫，这让他不知该如何向上级交代。会议上林南生一直强忍悲伤。第二天老纪死亡的照片刊登在各大报纸上，林南生整理好心情来到荣将军包场的戏院门口，却被门口的警卫拦住。林南生一个大嘴巴子打过去，老子是国防部保密局的上校，你们上峰哪个不认识？看着气势，守卫赶紧放行。林南生进入戏院，乔装成点戏先生去找荣将军选戏，却被他的副官拦住。干什么呢？回长官，得到将军们的赏赐，给将军们加出折子戏，请将军选戏。见没有什么问题，副官将他放行。林南生见到荣将军，请他选戏。靠近荣将军时，他说：荣将军，时间紧迫，您什么都不要说，先听我说。1947年11月，您和季中元在金条饭店见过一面，谈论公事时，您不停地在咳嗽，手里拿着一块蓝色的手绢。荣将军警惕地掏出枪，他不确定眼前的人是保密局派来试探他，还是自己的同志。林南生说出他和老纪相识的种种细节，又从兜里掏出老纪的茶叶。华叔同志，老纪让我来见你。荣将军这才相信了他的话，他放下枪接过茶叶。荣将军已经在报纸上看到了老纪牺牲的新闻，他确信眼前的人就是自己的同志。他把情报交给林南生，早一分的传递，我们的胜利就多一份把握。林南生，我党的优秀特工。林南生来到卫戍司令部包场的戏院，一番周折后终于取得荣将军的信任，拿到淮海战役的核心情报。此时王世安已经得知林南生跟老纪单独接触的事，他让行动队马上出动寻找林南生，并把他带回上海站审查。林南生拿到情报后第一时间来到朱一珍的联络站。朱一珍在哪儿？我有急事。孟安南拿出枪让他别动。这时朱一珍从楼上走下来。朱一珍，老纪牺牲了，他让我代替他完成任务。朱一珍不敢相信他的身份，林南生看出他的怀疑，让他用电台联系上级。
给他做身份识别。时间紧迫，他要尽快通过朱一珍把情报传回组织。朱一珍让孟安南先关上大门，随后拿出电台向上级核查林南生身份。十分钟过后，他收到上级的回电，提供信息者为代号邮差的地工林南生，接报者以生命全力保护。看到上级的指示，朱一珍内心激动万分，眼中更是泛起泪花。这令他意想不到，他对林南生一直有感情，鉴于对方军统的身份，所以一直克制。如今得知他的真实身份，林南生拿出情报：这里是国民党国防部，10月29日拟定的徐蚌会战的作战计划，立刻发话筒局抓华爷。朱一珍发报的同时，林南生注意到抽屉里的手表。是谁的手表？这块手表跟陈默群的一模一样，时间都停在4点12分，同样没有秒针，这显然是他们核对身份的信物。孟安南就是军统在我党内部的内部。林南生让他继续发报，自己来到楼下。此时孟安南正在给王世安打电话报告位置。身份被识破后，林南生，抓你的人已经在路上了，今天你们俩谁都别想走。两人发生打斗，两人都是部队出身，一时难分胜负。孟安南一算盘打向林南生，林南生用胳膊挡下，一拳回击孟安南，孟安南直接砸向货架，破碎的玻璃划破他的喉咙毙命。此时朱一珍已经向组织发完电文，但来抓捕他们的警察已经包围了前后门。他们从2楼阳台爬出，从楼顶撤离。他们刚刚来到车前，王世安带人赶到，他们跳上车内，子弹从前方朝他们射来。林南生和朱一珍两人弯腰趴在车内，林南生发动车辆冲出包围圈，军统的车队紧随其后追赶，子弹频频朝他们袭来。王世安击中他们车辆的轮胎，他们只能停车以车身为掩体。朱一珍接到的命令以生命保护林南生，他起身掩护林南生，一颗子弹从朱一珍的腹部穿过，林南生抱着他跳入湖中，他想去抓住受伤的朱一珍，又一颗子弹击伤了他的胳膊。当他再次醒来，已经在一条渔船上，他被当地的农民救下，朱一珍却不知所踪。养伤期间，林南生在小学当起了音乐老师。这天解放军进入上海，上海全面解放，林南生回到组织，却依然没有朱一珍的消息。过了几个月，组织决定让林南生立即去华东局报道。上车前，一个熟悉的声音叫住他：林南生同志，你穿这身军装真好看。至此全剧终，朱一珍和林南生最终走到一起。